合理的条件下能够全力改善这个问题，我希望整个这个台铁的这个营运能够朝一个永续，那员工也会在最大的这个休息或是这个福利之下尽力来进行整个台铁的这个疏运工作。那今天的报告内容我等一下请台铁局陆代理局长来跟各位委员做报告，敬请各位委员会这个支持跟指教，谢谢。好，在接着进行下一个报告之前，我们先针对上次议事录在场委员对议事录的确定是否有无意见。好，没有的话议事录确定。接下来请台铁局陆杰生陆局长来做报告。各位委员早，以下针对今天委员关切的所谓台铁局人力分配及员工权益做一个简要报告。台铁是传统铁路，属于一个劳力密集的行业，我们利用环岛的路网跟车站的位置这些利基执行政府的运输政策，为了要强化中短程的运输市场，以服务旅客持续增开班次，增加车站数，并且积极的拓展铁道观光跟异业结盟等新业务。然而预算员额从88年的18750减到103年的14169人，减幅高达24.44%。详细的历年的这个人力消长情形呢，好像如附表一，请各位委员参阅。那么，在103年的时候，交通部也到台铁局做了一个员额评鉴，经过这些专家学者到实地现场访视之后，认为台铁局确有人力不足的情形。那么，经台铁局业务单位评估之后，我们提出了一个未来人力应用计划，共需要请增1318人，如第二页的附表二，这是历年的一个请增计划。另外，台铁局的这个四大核心业务单位运务、公务、机务、电务，从97年到105年呢，包括借龄以及自愿退休的人数高达4665人，详细的历年的退休人数呢，在附表三，也请委员参阅。这些人大多是现场的基层人员，造成的人力的短缺以及技术的断层。为了要因应，我们也跟考试院申请，从97年开始恢复每年举办铁路特考，来递补这些退离人员所移下来的职缺。但是人员的流失率仍然会高达将近30%。这主要原因一部分是因为特考录取人员跟高补考重榜，再加上台铁局的工作性质需要三班轮班。以及现场的工作环境，日晒雨淋，跟考生预期的正常班以及一般行政工作落差很大，因此留才不易。基于此，我们台铁局在考试简章就叙明了工作的属性以及轮班方式，也希望是真正对铁路有热爱的同仁能够进来。同时在报到之后，我们为了避免这个技术断层，也采用3阶段的训练方式，由资深的员工来传授技术跟经验分享，希望能够让新进的同仁尽快的进入工作状态，来衔接人力跟技术。第二个，有关业务的成长跟人力起振的情形，近年来台铁局积极的谋求转型，推动台铁捷运化、铁道观光、邮轮列车等等业务，旅客人数一直在攀升，客运收入在这21年虽然票价没有调整的情况之下，已经超越高铁通车前的水准，这几年仍然持续的成长。102年普悠玛列车投入营运之后，也大幅的缩短东线的行车时间，提升了东线的运能。从97年起到104年，旅客人数总共成长了30%，营业收入也成长了30%。车站的数量从217个车站成长到226个车站，每天所开行的客货列车成长也高达10%。详细的资料如后续的附表四，请委员参阅。未来台铁局仍然要持续强化基础设施，建构一个优质的车队，营造无障碍及友善的运输环境，推动无缝运输，提供多元服务以及客制化的服务，并且加强行销推广，以提升运输的竞争力和服务品质。根据前述的报告，我们所提出的未来人力应用计划，那么也同时配合花东电气化的完工通车，以及104年行政院同意核增的111人，另外因应这个潮州基地的启用，还有新竹机务段预期要搬迁到富冈基地，105年行政院分别核拨了153人及115人。那么台铁局对未来人力的应用计划呢，仍然会根据我们提出的未来人力应用计划
所不足的部分，持续的请行政院来支援，同意核征。同时我们也透过劳资协商，就现在的一些劳动条件改变所造成的因素，按照运工机电各个业别重新检讨，看看能不能在这里面提出一些减少人力的方法。最后第二大部分就是有关员工权益的部分，经过我们整理啊，员工权益提出了相当的多，我们大概整理的有五个大项。第一个，还是因为人力短缺，员工希望能够尽速的补足，以减轻员工负担。那么行政院在104、105年如前所述，总共核征了379个预算员额，106年我们还会持续的请征。同时呢，为了要增加这个轨道维护的安全，以及提供一个足够的养护时间和提供员工有一个安全的养护环境，我们利用这一次10月20号年度改点，实施列车的减班措施，希望能够有效的疏解乘务人力的短缺问题。详细的减班计划如后面的附表五，也请委员参阅。另外，台铁局在今年105年铁路特考，总共提列正额录取名额1160个，正额录取名额有484个，总共提报了1644名。未来还要持续的办理特考，但是为了能够尽速的弥补短期的人力不足，我们在105年7月15日考选部召开的这个考选部举办各种考试日期计划表会议中，我们也建议考选部研议是否可以一年多办一次铁路特考的可行性，以增加用人的这个需求。第二个大项是希望能够改善员工的待遇，提振工作士气。台铁局目前也在积极研议员工所提出来的，第一个，营运奖金要并入专业加级，调整乘务旅费，增加夜间轮勤人员夜点费，以及能够支付危险津贴等各项的改善待遇方案，提振员工士气。第三个是重新检讨排班方式，避免员工过劳。因应劳基法的修订，同时兼顾劳工同仁轮班的意愿。在运务的部分，我们已经成立了一个轮勤轮班的改进专案小组，邀集各运务段的主管以及车站的同仁，针对车站轮班的排班方式、工作时间、延长工时、休息时间等等条件呢，来汇集大家的意见，共同讨论。这个小组在今年的9月10号已经召开第一次会议了。我们希望在3个月之内能够提出一个具体的方案，并且落实去执行。那司机的部分，已经分别在今年的8月和9月和机班的代表召开过2次的公司协商会议，已经有获得初步的共识，预定10月份会再召开排班方式做一个综合性的讨论，希望能够同时兼顾同仁的身心健康。第四个，员工诉求，希望能够依照劳基法的规定核发延长工时。台铁的业务是属于大众运输服务业，为了要强化最高的运输安全以及提供优质服务，员工24小时努力以赴，是属于劳力密集事业，所有的工作环节都需要调配人力，方可保障运输安全，维护行旅的舒适。那么对现行的三班制轮休轮班的方式，以及加班或延长工时合资的公司的发给方式呢，我们这个是有经过劳资协商，明定在台铁的工作规则内，而且当时有报当地的主管机关，也就是台北市政府劳动局核备。那么针对今年1月1号起，因为劳基法修订，劳工的正常工作时间改为每周不得超过40个小时，那么现行三班制人员的排班以及延长工时的计算核发方式，我们也专函报台北市政府劳动局，他有函复目前的排班方式，他们认为是符合劳基法规定的。不过台铁为了兼顾同仁的工作健康以及一个合理的休假权益，我们还是成立了专案小组，希望能够广纳员工的意见，改进现行轮班制度。第五个诉求，他希望改善备勤宿舍环境，维护员工的健康。台铁局为了要提升这些乘务备勤宿舍的品质，在今年起已经提供各项的生活用品，同时针对乘务人员的备勤室相关的软硬体设施，已逐渐的进行改善更新。到105年已经执行了2300万，未来仍将持续的逐年编列预算改善。最后，员工是台铁局最大的财产。员工有健康的工作环境，才有一个安全的运输本质。为员工争取应有的权益及合理的待遇，也是台铁局的责任。因此，台铁局将会在法规容许的范围内极力争取，也希望各位委员能够予以支持。以上，敬请各位委员不吝指教，谢谢。我们现在请劳动部黄副司长报告。主席、各位委员、女士先生，
今天大院召开交通委员会全体委员会议，邀请交通部就台湾铁路局合理人力分配暨员工权益检讨提出报告，本部有幸应邀列席做口头报告啊、报告如下。那台铁局是适用劳动基准法的事业单位，它所雇用的劳工所有的劳动条件就不可以低于劳动基准法的规定。有关退休的事项，那分别是适用劳动基准法或者是劳工退休金条例的退休金制度。唯各该事业单位里面有所谓的公务员兼具劳工身份者，那这是依照公务人员法令任用聘派用、聘用、零用的这些人员，他依照劳基法第84条的规定，是明文规定是有关他的任派免事项、薪资、奖惩、退休、抚恤及保险等这些事项，要适用公务员法令。那其他的所定的劳动条件，如果有优于劳基法的规定的话，还可以从其规定。那依照劳基法的规定的话，劳工的工作时间和休息时间、休假、例假、请假及轮班制的这些事项，那应该在劳动契约中去约定的。那约定的内容不可以违反劳动基准法的有关规定。那劳动基准法就有关正常工时的规定，在今年的1月1日起，已经修正为一天不能超过8小时，一周不得超过40小时。那有关施行细则的所定的国定假日，从今年的6月21日起，也恢复到104年12月9日修正发布前的条文，也就是国定假日是19日。这个国定假日的天数呢，因为比公务人员的法令为优，依照劳基法第84条的规定，即使是公务员兼具劳工身份者，他的国定假日仍然应该依照劳动基准法相关规定办理。那再依劳基法第34条有关轮班的规定，那劳工如果是工作是采昼夜轮班的情况的话，那工作班次每个礼拜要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那依前项规定来做班次的更换的时候，应该给予适当的休息时间。那所谓的适当的休息时间，原则上如果是他前一天是夜间工作的话，那必须要至少隔8个小时以后再出勤才是适当的休息时间。那台铁局劳务双方，他是可以由劳资双方自己就工作时间的起讫和换班自行来约定的，但是换班的休息时间和工作时间仍然要符合劳动基准法的相关规范。以上报告，请各位委员指教，并祝主席、各位委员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在这边向委员会的委员来做报告及说明。今天召开此一专题报告，主要是要确保我们的劳工、台铁员工有足够的休息时间，来确保旅客的安全，也要维持大众运输的一个服务。所以今天我们也特别邀请工会的理事长及代表，来充分表达我们台铁员工的心声以及诉求。那在交通委员会透过民主机制的一个表达，能够来确保劳工权益的增进。那么现在征询各位委员意见，询答前我要先邀请台铁工会的钟秘书以及台铁产业工会的王理事长来做说明。大家有无意见？没有。好，没有意见的话，我们现在先请台铁工会钟秘书来做说明。主席、各位委员、各位大家、长官大家好哈，我是台铁工会秘书钟显勋，今天因为理事长另外有事情，所以没办法到来，就是由我来代替在这边跟各位报告。那因为是第一次上台哈，所以心情难免也会有一点紧张了哈。啊，我尽量能够说得顺一点哈。第一个，人力不足跟待遇差留不住人，这些事实啊，工会多年来都已经在争取了，但是呢，很难获得政府的一个重视啊。那今天呢，非常感谢委员会呢主席的一个重视，希望今天会议的决议能有效促使政府解决台铁的一些问题哈。今年来呢，特考的新进人员呢已经将近5000-6000人了。
那台铁的人员大概是14000人哦，这将近快已经接近到半数了。那他们的素质呢，也都能够考上高补考，所以呢，在两相比较之下，在行政机关担任工作，在还有在台铁的工作上，在劳动条件不一样的情况下，他们会选择到行政机关里面去工作，啊。再来，台铁的薪资待遇呢，跟一般的公务人员，他的起薪较低，他也没有一般公务人员的福利。那跟一般的国营事业来比较，同级也大概差了1-2万。所以在这种福利待遇条件之下呢，员工呢待不住，啊，待不住。也就是说，每年进来大概有30%的人员会流失掉。这边有一个以前有一只俗语啊。给雅虎安啊，因为我不是闽南人啊，我讲这个话俗语啊。给雅虎安，锦尼困巴当。这个意思是说，如果一个女人嫁给一个在铁路上班的男人，只有半年的时间会在家里。但是那是早期，以目前来讲，现在车长，我已经接受到车长的反应，他们是更惨了。老婆打电话到单位来反映，我老公怎么不见了？我老公跑去哪里了？因为都在外地过夜，外地过夜，所以他没办法回家哈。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们是希望说能够积极改善这个人力不足的问题，跟排班的方式来解决员工的困难。目前现况啊，人力不足嘞，可以不在这边做很多的说明，因为事实会证明一切。借了多少公休车班，借了多少公休，没办法正常休假。我们的车站的人员员工要请假3个月请不准，各位在行政机关里面一般工作人员很难去理会到员工心里面的痛，尤其南区北工的员工，他们要回家是没办法回家的啊。我希望说大会在各位委员能够体谅到铁路员工的一个辛苦啊。那也就是因为这种辛苦常年的累积，造成他们今年的不满情绪的一个爆发，所以我们希望说，在借这个机会，能够让大家能够了解铁路员工的一个辛苦。铁路工会长期以来都一直希望以和平的方式来解决员工的这些问题哈，但是似乎成效哈不彰哈。那问题呢，并非台铁局不愿意，有很多的问题不是台铁局不愿意，而是卡在一个上级机关他们的一个见解跟认知，他一直把铁路事业机构当做一种行政机关来看，也就是说。你这行政机关少了一个人请假没什么关系，工作拖一拖带一带就 OK 了。可是铁路事业机构不是，他少了一个人，你就车开不了，就没办法去开车。司机也少了一个，你就没办法，火车就没办法动，所以就变成压缩了这些人，好、哦、让现有的人员他们的劳动条件越来越糟糕，而且借班的借得越来越严重，他们的疲劳度越来越高。那他们还有很多是属于技术性的工作啊，包括法令的一些问题之带，他没办法去做这些工作，也是压缩现有人员的一些问题哈、啊。那除了人力的，我们就除了讲到人希望人力能够补足以外，最重要的是说怎么样让员工能够愿意留下来。我刚刚已经有提过一件事情，就是说每年考进来有30%流失掉，其实这30%流失掉呢，你怎么补都补不满。再来一个问题是。退休制度的不稳定，让现在的中生代都提早离退，大家对这个政府的承诺没有信心，他们不愿意再留在这边了，他们认为说我再待下去没什么意义了。那这里面会产生两个很严重的一个后果，这些人在台铁待了这么多年，他的技术都是非常的成熟的，他的提早离退会造成车辆的维修、线路的维修以及这些行车运转方面的一个安全的一个顾虑。新进人员因为他们要接受训练时间不够多，他们很害怕，很害怕。所以各位可以去看得到，他们现在站长几乎上1年2年就当上站长，当了副站长，还有当车长，短期就上了副站长或车长。他们根本不会做行车运转的工作，他们心里非常怕，都到工会来反映，他说怎么办？我不要下去，我不要上去，因为。那都跟人命有关系、哦、所以这些都是员工的痛。那我们希望呢，台铁局跟上级机关要重视、哦、要重视。那要怎么去来改善这些问题，防止人员的流失呢？你有关福利的待遇，还有建立良好的工作环境、哦、这些劳动条件都是可以改善的，都是改善。那有关的那个附件，我提供书面给委员这边做参考。这些虽然有些是大的事情，有些是小的事情。各位大家都念过企业管理，马斯洛的理论，
最简单的一个需求，其实有些并不需要花到很多钱哦，那只是一个观念的问题。如果你今天一个观念很能够有基于照顾员工的心态，让员工能够愿意留下来替这个机关服务，我相信铁路运输的是一个安全的一个东西哈。好，在此呢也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我们台铁工会的说明，谢谢周秘书。我们接下来请台铁产业工会王理事长来做说明。各位长官委员大家好，我是台铁产业工会理事长王杰，今天就是代表我们产业工会提出一些诉求跟陈情。第一个就是有看到我们的说明资料，是台铁我们长期现在轮班环境就是一个日夜休的三班制，它这个三班制就是你每一天都会出现在车站，其实换算成正常的工作时间就是每天做八小时，然后全年无休。然后这个依据台北高等行政法院103年简上至第93号判决里面就已经指出说，这个方式是违法实施分配工时，以及当时的77年的劳资协议已经不可考。所以就是刚刚有讲到说，这个是经由合法劳资协议并经台北市劳工局备查，其实这个是有问题的，因为他现在这个协议已经根本不见了。所以我们就是工会就是主张说，他就是已经违法实施将近了30年，所以我们的工会才希望说能与铁路局就是签订新的工时团体协约，其实他们就是展开协商。然后第二个就是刚刚也如工会秘书就是讲到的，台铁近年来的问题其实就在于人力不足。那人力不足，我们基层的感受最深就是在于说待遇很差，所以导致离职率一直飙高。这个附件一的时候也有提到说，现在的员工数已经慢慢下降，可是旅客数却大幅成长。然后这个导致就是大家承受的业务量越来越大，所以每个人做不下去，后来就离职了。然后待遇也是个很大的问题，像刚刚那个秘书有讲到一个休假的问题，我们自己台北站就是最大的站，我们却也有规定是3个月只能请特休一次，就做这种限制。然后如果说你请不完的话，那就全部换成不休假奖金。然后刚刚局长也有讲到说，副局长讲到说实务训练的问题，实务训练我们认为说，虽然说有局处训3个训练，可是他这个训练的期间就是很短，而且与实务上无法衔接。就是我们常常是学一些理论的东西，可是你到下站或是下车班之后，直接做的就是卖票，或者是检收票，或是行车运转的工作，这些都是重新要学。可是因为人力不足的时候，他就导致说他要你很快就上手，可能卖票可能是你学个3天。就要上自己上那个卖票的台就开始卖，然后你这个点是还要自负盈亏啦，如果你不熟练卖错赔钱都是自己要去赔，这都是一些现场人员的问题。像第三点，因应劳基法修正的话，我们台铁员工是属于公务人员兼具劳工身份，所以适用劳基法。我们也希望回归就是单周工作40小时，以及单日不超过8小时的正常工作时数的分配。所以我们自己有提出一个我们希望就是协商的版本，是在附件二的地方。对，好，第四点。这也请诸位长官正视人力不足的问题，是因为环境跟待遇的低落，台铁的薪资水准同一级的与其他的经济部国营事业相差1-2万元，尤其又没有合适的补助加班费以及夜间津贴，也没有完整一天的例假供员工休息，所以人力流失的情况很严重。然后这个夜间津贴的时候，可以参考附件三，就是我们有稍微调查各家国营企业，还有像高捷、桃捷或私人企业的夜间津贴的水准，就等于说现在有在轮夜班的一种公司跟企业里面，只有台铁没有给夜间津贴这种东西，所以这也是我们当初就是主要的诉求之一。对，然后第五点的话，也请考虑让员工回归选择劳保或者是公保，有自由选择的方向。另外就是像是考试院，他在102年跟104年的时候是才不暂缺训练，然后在今年的时候就恢复。可是这3年的同仁，包括我在内，就是我们受训的4个月是没有任何公保或劳保的，而且这4个月也没有年资跟休假可以计入。然后考试院他当时改为的回函意思就是说，那这三年内的人就是等于说你们就没办法了，对，就好像也不管我们这样。
好，第六点就是台铁局员工是交通职位制，也是公务人员兼具劳工身份。那退休制度是属于劳雇间的劳动条件之一。然后政府现在进行所谓的年金会议，让员工也无法相信未来制度，然后提早离退，人才流失，不但让人力不足，而且更危及大众运输的安全。所以我们也就是想要表达说，我们的工会的存在是为了保护员工的权益，就是也希望就是国家跟委员就是不要忽视了劳工的权益。好，那我的报告就简单这边结束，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台铁产业工会啊王理事长的说明。今天啊，交通委员会非常感谢啊我们台铁工会以及台铁产业工会啊来到交通委员会啊忠实的表达我们台铁员工的基本诉求。那另外在这边我也要表达。也要请议事组将台铁工会以及台铁产业工会的书面资料列入公报记录的附件。现在要进行询答，先宣告以下事项。询答时间，本会委员10+2分钟，其他委员会委员6分钟。暂定10:30休息10分钟。委员发言登记。于10点截止。各委员如有提案，请于10点前提出，以便议事人员会诊。那中午原则上是不休息。现在请登记发言第一位，郑委员宝清发言。主席，请次长王次长。啊，王次长。次长辛苦了啊。来，次长，我先请教你一下哈，这个桃园铁路地下化哈，现在已经送到部里面，那么大概就是因为我们的这个希望能够。要希望能交给铁公局来复审了哈。那因为最主要是我们的其他单位人数比较少，所以希望铁公局来复审。那请教一下，这个大概多久会审核？因为上次我了解是因为自偿力的课题，请他在已经处理完了。对，他现在是如果送进来，我们应该是马上把它弄。马上就是2天之内了哈，一两天之内把它完成。对，主要送进来。好，好来，铁公局是不是在七天内完成前置作业？这要看他审查，他更改的状况。大概要多久时间？我们用尽快，我想说尽快有时间目标啊。一般来讲，他们至少好像要3个礼拜的时间，就是一个礼拜吧。对。他们这样，他们送到交通部的这个我们的这个委员会里面审查。我想我用最快好不好？就说这个时间不要有延误，放在旁边的时间就赶快来看了，这样 好。希望是我现在请教市长一下，你支持不支持桃园铁路地下化？基本上哈，就是说我尊重所有的县市首长哈，对于他们地方建设的愿景，因为他们是明显出来的民意，而且他当时也是希望说。在这个立体化面才以地下嘛，哈。市长，我跟你报告一下哈，做地下以后，我们政府收入会大幅增加，都花了600亿，但是我们的政府大概最少可以收入3000亿，这么好的生意为什么不做？我等一下就跟你谈到我们铁路为什么效率不好，跟这个都有关系啊。是是是，好不好？我现在跟大家跟那个市长报告一下，我们这个哦，是我们的管理出了很大的问题，所以今天才造成台铁员工啊福利不好，造成他们要闹工潮。这个都是我们在管理上出了问题。那我现在请问次长一下，你知道不知道7月10号有一辆列车啊，就是我们这个自强号的列车，结果他没有按照号志行驶，就差点啊跟另外一辆对车对面就冲撞。不知次长知道这事吗？刚才局长说，我是请那个局长稍微说明一下。刚才有跟我提这个是在7月12日的事，这样是。跟委员报告哈，这个件事是发生在今年的7月11号，这是一个虚惊事件哈。那当天我们后来查证以后，了解了以后，那纯粹是这个司机员个人的一个行为疏失了，因为当天的号志是正常的，
系统并没有故障，自动防护系统有故障吗？按照我们的规章规定呢，司机员本来就应该要遵照号志行车的。那个 ATP 防护系统它是一个辅助功能的东西。那么另外，如果 ATP 故障的时候，我们路局也定有一些标准作业程序。第一个，司机员必须要通报调度员，要加派一个机车助理在旁边。第二个，他必须要跟车站执行互换易达，互相提醒。那么这个司机员呢，也没有按照 SOP 作业，所以这个事情当事后我们立刻叫。现在当然，你们现在就把司机记过了事嘛？对对对，不是。那现在不是司机记过了事，有没有去考虑到司机是不是过劳的问题？哎，这个一撞又是天下大事情啊！哎，那你回家正面冲撞，还好是你们那个车控中心有发现到，号志员有发现。那如果车控中心号志员没有发现的话，这个大事情又发生了。所以这个哎，这不是单一事件啊，你呢？哎，这难够发生代志，足大条呢。你看，一方面说，哎，你的那个自动防护系统有没有问题？有没有去查？自动防护系统基本上我们还是强调哈，那个毕竟是一个辅助性。那个是，所以也出问题嘛。但是我跟委员报告就是说，今天就三个事情如果同时发生，就发生大车祸。所以一个是那个驾驶的人过劳，就他没有看到号志；第二个是你的防护系统出了问题；第三个还好你的车控中心发现，如果车控是不发现。哎，能在家修正，这是大事情呢，人命是关天。所以我们在列车防护其实是有很多重的保障的。那这个司机员基本上，我们事后查证，他其实没有所谓的过失的那个过劳的问题了，纯粹他就是个人没有晕照号志行车。我请大家注意了哈，大家注意哈，要特别要注意一件事情的发生，你起码唔去前事不忘后事之师嘛。所以你后边头前发生代，后边咱来注意嘛哈。来，我再请问次长一下，是这个、哦。这个我想啊，这个人力不足这样散漫了、啊，造成了失速的列车了哈。我请问一下哦，这个人力不足啊，有请的维修人员哈、哦，从三个人变成两个人哦，所以七间车撞死自家人，这个报告出来没有？出来。这一件是那个在新竹车站，我们的电务分驻所的维护同仁呢、啊、发生的一个。公安意外哈，那这个后来我们经过查证呢、啊，事实上这个因为人毕竟已经过去了哈，我们也不便太具体，但事后查证，他当时我们对这个线路的维修啊，其实也有一些标准作业规定，违反规定就对是吧？他没有完全遵照规定来，没有通报车站，离谱！你看，我说还有，你看8月31号车子开到嘉义站找不到司机，这个跟委员报告，那个就是因为我们这一次做这个减班措施，9月1号的时候啊，做了第一个减班措施后啊，那个司机车他的机班呐、啊，那个传达错误，所以造成那一天是一个个案。所以你都讲个案，这加起来就是大灾难了。不同的个案，三个事情连在一起，灾难就来了，对不对？回家都要担书记了，局长。那个是有造成一下列车延误，是，所以这个次长像这个局长代理都不对了，好不好？来，次长了，再请问你一下，这个、哦、当然你现在要用改点了哈，减少班次了，减少很多货车，我知道了哈，但无可厚非了。问题是我们的人力严重不足，对不对？你可以看到刚刚啊，我们的工会来报告，你的运量增加了46，结果你的人力啊反而是减少了。要追求效率是对的，但是这种极致化的追求效率让员工受不了啊！我看了他们工会的这个薪资报告啊，我跟次长报告哦，难跟各大人比起来哦，输伤济啦。我们台湾的平均薪资6万多块呢，平均薪资哦，所以我这样讲啥？讲我们就要是给员工好的待遇，他们才会跟你拼嘛。那现在整个我们绩效出了问题，对不对？台铁是我们全台湾里面唯一家公司，土地从北到南，从南到东，从东到又到北，专台湾无人像你这好业啦。南宫有土是有财，这个理论是成立的话，无人像你这好业有啊无啦？没有呢，但是从来没有做绩效管理，拢无呢，到现在为止嘛是还阁无。对不对？所以你就知道说，因为你给人家的待遇不好，所以你可以看到啊，我们不停的增加陆籍人也不报到，待遇不好嘛。所以台湾公司那时候为什么变成台湾第一幸福企业？
靠什么给员工很好的待遇吗？大学毕业生第一志愿就是要去台研，所以保定这是管，处长啊，这是管理的问题呢。嗯，这管理出了很大问题呢。所以我今晚告诉吼，像咱哦报道率这样低，离职率这么高，都表示说我们台铁内部出了很严重的问题。所以这不用工会跟咱讲嘛，咱就在照顾伊嘛，对不？我现在讲说啊，台铁有这么多资产，但是从来没有在活化。台北火车站这么好的地点去盖六楼，这是一个笑话。那黄金地点盖六楼，你那不要去盖六十楼，政府不要花钱呢，那叫建商来去讲来将分一半。只有你那些租给那些房子租给人家，租给人家营业，我跟你讲就不得了的获利，对不？所以我讲完之后，我们就要想办法去创造。我们知道哈，你的空间足济嘛。我在讲说，我们新政府就要做五件事情。第一个就是要开源，第二个就是要节流。开源不是增加税收，是减少税收。第二个节流，第三个就是什么？就是要松绑。第四个就是效率，第五个就是要创新。这五个是我们新政府如果不这样做，咱没未来呢。不是我们的新政府没有未来，我们的年轻人也没有未来。是。所以，你台中这么多资源，但是你所有都闲置嘛。然后往下看，你看，这33坪，你上盖好的所在，你板桥体育馆附近，你要租人多，租人25,000块。再看下一张，这更离谱啊！土地150坪，你倒位啊？不是伫屏东，还是伫苗栗呢？你倒位啊？伫板桥，伫万华区啦，伫西门町家乐福旁边呐、啊，150坪，你要租偌济？租24,000块，租袂出去啦。150坪的地，即马咱台北市的行情，土地啦，卖讲厝啦，厝面啦，只有土地。我跟你报告，跟市长报告，这项目拢就租你1,000块啦，这一个月收你100万啦。所以我现在讲说，我们通通没有在做。我们铁路上面啊，列车长娃娃再往下，我们快一点啦，因为没有时间。你看啊 ，Hello Kitty 列车红到日本、韩国。你们头巾被偷光光，但是你们想到这个可以变成商品来贩卖，对不对？你那白人讲，我一条卖你10块就好啊，你成本才5块，叹息呢，这么多人要爱，你们从来没有去想，你们的列车长娃娃布偶，你看那网络上卖多少钱？想就卖到1,300几块呢。啊！你再卖这个500块，这么好的商机，我要讲说我们台铁没有在想事情，所以造成这很严重，收入减少嘛。所以我讲想盖点啥？我们列车上也可以卖免税品呐、啊。讲到免税品啊，市长，现在大大检讨呢，观光局是咱管，台湾现在退税怎么退？人家跟你买完之后，你要。到哪里？到机场去排队退税了，市长。我今日国家人讲，机场退税吼，再好东西我都不买啊。六六错，飞机起来啊，还未退货。为什么不能够？市长。是。所以我们主管的这个观光局就要跟财政部反映，退税就到机场，不要到机场去退税，他在店家就可以直接退。政府就直接跟店家算就好了，你要刷来你的护照，所以我讲啊，那你卡定买在卖免税品了、啊，对不对？卖免税做什么？直接叫他机长去领就好了，我税跟你退好了。这种足济物件去想办法，对不？市长是，所以今天台铁是不是要痛下决心去改革？是。我想说，台铁过去有一个算是比较恶性循环的地方，就是说，因为过去它亏损嘛，对，所以在人力的这个填补上面也被很多的限制啊，对，所以过去事实上这也反映到可能某一些这个硬体设施也不好，那基本上这个就是在节流了哈，是，就是说过去没有在开源嘛，开源的部分，刚才我觉得郑委员提的非常好哦，很多。比如说车站的开发哈，那当然现在车站开发也有牵涉到都市计划的问题，但是我觉得可以跟地方政府来做一些协商哈，然后从
刚才谈到的开源的部分啊，刚才谈到非常很多不错的这些想法，我想说他们在附属事业这一块可以再加强。然后刚才提到过去虽然是因为这个亏损，所以我有一个这包括经营人的恶性循环，可是我们觉得应该赶快把它导正，比如说人眼够、休息够，反而是在这个刚才所谈的开源方面会有更多的收入。我想。可能会从这方面来进行。好，我想市长回去好好检讨一下了，因为台铁毕竟非常对我们非常重要，好，非常重要。但是人眼一定要让它够，福利一定要让它够。了解。那么我想啊，这个台铁才能够把士气提振，好不好？好，好，谢谢，谢谢。请李坤哲委员发言。谢谢主席，主席请一下黄市长、陆局长，还有劳动部黄副市长、治安署张副组长。好，一并邀请哦。那王市长等相关刚刚所邀请的对象。市长以及局长，两位好。台铁最重要的资产，不是未来几年我们要花997亿购买的新车厢。台铁最重要的资产是我们台铁的基层员工，它是我们最珍贵最重要的资产。但是在过去，我们从103年到105年，可以看到台铁违反劳基法跟违反职业安全卫生法劣迹斑斑啊，件数非常的多。违反劳基法总共有8件，违反职业安全卫生法总共有13件。我们先从违反劳基法来说，违反劳基法最主要的就是没有给加班费，而且呢没有给予足够的休息时间，另外就是加班时间超过法令的限制，这个问题啊非常严重。我请局长简单说明一下，为何我们违反劳基法的件数这么多？跟委员报告哈，这几个我们事实上刚刚委员提到的哈，主要还是在那个休息时间不足了哈。那我们事实上这个休息时间是有跟工会经过协商，可是劳动地方的劳动主管机关是认为说休息时间不足，不但危害到劳工的健康之外，还是不能抵触，而且对于大众的旅运安全。其实伤害是非常大的。这个我们就是现在为什么要做？局长，我要请教您，我们现在台铁的上班时间主要是分成哪几种形式？目前除了一般所谓的长日班，就是像我们一般的长日班，就是一般的公务员朝九晚五一般的上班时间。另外在现场工作的话，大概有所谓的三班轮班，就日夜休日夜休，还有 A B 班，还有一种 A B 班，就是所谓的变形的日班。长日班是朝九晚五的，但是除了资深的员工或是行政人员，例如总务之外，其实很少啊，是长日班的。这局主要还有运务段，还是在三班制，对，以及所谓的车站大部分都是三班制。那 A B 班上班是要8个半小时，对不对 ？A B 班它大概就是从早上的6点一直到晚上的12点，它没有过夜的问题了。因为各个单位不一样，但是 A B 班它主要还是要上8个半小时。那吃饭的时间大概是只有半小时，按照那个是照劳基法来，他正常工时必须要做足8小时。那他主要 A B 班号称也是周休二日，对不对？他可以做到周休二日，但是就是会延长工时，就几乎很就幾乎。但其实现在最严重的还是以三班制，三班制上班的时间对于劳工啊伤害是非常大，除了对健康、对家庭之外。而且这三班制里面是暗藏玄机啊，几乎是我们的台铁员工啊是没有休息的时间啊。我来跟局长来讨论一下，我们来举例，例如说一号，他上的是日班，他是早上8点到晚上8点下班，但二号他上的是夜班，是晚上8点到隔天早上8点下班，然后他三号号称休班，但是他早上8点才可以下班回家休息。这样的一个状况，其实啊，休息时间是严重的不足啊。这样员工的休息时间够吗？我们现在目前台铁员工休息时间够吗？局长，你简单说明一下，你也是老台铁啊。三班制基本上就是说，他现在因为过去劳基法规定是要
休息以后必须要提供24小时了。那我们事实上就刚刚您提到的哈，夜班下班是早上8点下班，到隔天的日班事实上是有24小时。所以你号称有休假日，但是他其实是上班到凌晨8点。现在员工的诉求就是希望一个完整的24小时，就所谓的0点到24小时。那现在工会不管是台铁工会或是台铁产业工会，都有提出他们自己版本的。相关的轮班的这样的一个版本，你有收到吗？所以我们在今年，我们已经成立了一个专案小组，9月10日已经开了第一次。有跟工会继续的讨论吗？邀请我们所有的同仁，包括不管是哪个工会的同仁，我们都有邀请他来做一个讨论，希望定出这个同仁能够接受，也能够符合我们业务需要的那个排班制度。跟你讨论的是刚才是劳基法的部分，这非常严重，另外是违反职业安全卫生法，也有13件。那这13件里面呢，我们以倒班工来作为例子。倒班工现在是几人一组？过去是3人一组，现在是几人一组？现在大概是2人一组。2人一组够吗？我们在这段期间发生了2次，我们最辛苦的台铁员工啊，就是因为2人一组，他们在检查这种倒岔系统、转侧器或者是耗制系统的时候啊。被自己的车撞死了，因为我们在过去3人一组的时候，至少还有一个人可以监视相关的状况，2个人协助来修复相关的这样一个耗制系统或转车器相关的倒岔的问题等等。但是现在人力不足啊，变成2人一组，这是违反职业安全卫生法。局长，我要提醒你啊，按照职业安全卫生设施规则第40条，以及职业安全卫生法的第6条第1项，轨道作业啊，它明文就表示啊，轨道作业必须要有监察人员，以及啊设置相关的警告设施措施等等，我们都没有啊。刘王元呢，跟委员报告哈，确实我们过去是3人一组。我们现在事实上也是会要求，确实刚刚委员讲的也是一个现实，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现在这一次在10月份改点的时候啊，因为现在白天的烈生密度太高了，同仁要做这些养护工作确实是很危险，所以我们希望把这个养护工作全部移到夜间来，在晚上的0点到5点之间，希望给他一个足够的养护时间带。同时，为什么我们这次减班的原则就是在这个时间带线路上尽量不要有车子行驶，给员工一个安全的养护环境。这非常重要的。对对对。8月11日才又刚发生一件呢，检查耗制系统2人一组啊，结果是被自己的车撞死。因为这个工作是非常辛苦的，又要抢时效。又没有办法注意安全，又没有监视人员，因为他们两个人必须要同心协力才能去处理相关的工具以及维修的一个过程。我们是违反职业安全卫生法，违反第6条第1项，你没有监视人员呢。新竹这一件其实那个北区劳检所他们有去做过检查，其实上我们当时就是希望说你有一个做那个瞭望，一个在做检修。那同时，你要进入现场检修的时候，你必须要通报所在站的副站长，让他注意，要通知司机员运转。但他后来事后查证是通知没有用了，因为你就是没有3人以上成为一组。这个部分跟委员报告，你2个人一组，你要去做维修。我们现在短期的因应措施就是尽量先再雇一批这个所谓的临时人员呐、啊，来暂时补充这一块。这是非常严重的问题。要把台铁员工当作我们自己的家人一样啊！是是是，每一个员工失去生命或受到伤害，是一个家庭几乎要毁掉哎。这个台铁啊，必须要担起这个责任。另外，我们的人力啊流失非常严重，台铁近年来的人力是呈现负成长，对不对？因为离退的人数太多了。因为我们新人的离退率是达到30%了。扣是很难扣，扣是了台做不掉，因为太辛苦、太危险、太没有保障。我们从实际的员额啊，100年的时候还有13794人，到104年的时候只剩下13557人，他的实际员额是减少的，是负成长的。我们的司机员人力啊，也是负成长。司机员人力在100年的时候还有1147位，到104年的时候剩下1107位。
但是呢，我们的总计列车公里啊，却是不断的增加，每位司机员啊，他所开的公里数也不断的增加，在100年的时候有38000公里，每位司机员，到104年的时候变成43000公里啊，台湾的周长啊，大概是1140公里，每位司机啊，他每年开火车的这样的一个里数啊，大概是绕了台湾啊38圈呢。他们工作是如此的辛苦呢。我们现在司机员的训练，当然要包括学科的训练以及相关的实务训练，因为他要熟悉弯道的曲线、坡度、速度等等。除了学科训练，实务的训练也是非常重要。但是他训练时间要多久？要2年。哎、欸，对，要2年。受训虽然号称有增加人数，但是我们每年司机员啊调出的人数啊，调出去外面的，每年都是2位数。你看，102年85人，103年12人，104年78人，实际的员额不断减少。为什么驾驶的人力留不住？请简单说明一下。其实司机员他的工作压力是蛮大的啦，哦。那第二个就是我们现在的禁用方式，它是从这个技术类的列车机检人员先做，然后再来培训，啊，所以确实造成司机员的那个，因为最大的原因还是这几年司机员离退的人数远大于我们禁用的人数了，会造成这个短期缺口。那也就是要怎么做处置？所以这就是我们现在说到的，为什么在10月份年度改点短期的因应措施必须要做一些减班的动作，去减少这个的。因为你加班会不足啊，因为你休息的时间不足啊。这个也就是因为班次太密了，啊，班次太密了，因为它又是危险的工作。对 对, 对，所以这我们过去看到我们台铁司机员啊，为了保护全车的旅客啊，他守在驾驶舱位啊，直到最后一刻失去了性命。这是多危险的工作啊！因为关系到大众的安全，你的休息时间不足，你的加班位也给的不够。你的加班时数也超过法定的限制，那司机员怎么会留得住呢？你们现在有什么具体的措施？短期内，这个就是说，刚刚跟委员报告的哈，在10月份年度改点啊，我们必须要做一些减班的措施来因应，就是缩短这个司机员的乘务时间啊，他的这个乘务里程这些等等，让这些这个乘务人力啊，就是司机员跟车长这个部分呢，啊，能够获得一些疏解。当然，长期来讲，除了持续的办特考，那个加速的这些，因为他这些都是属于需要证照的人力，需要时间培育的，所以我们在训练所啊，把每年定期的这个开的班数，啊，能够再增加一些起数，让这些培训的人员能够更快速的能够。所以问题我刚才就提醒过你啊，他要学科训练，也要实务的训练，受训2年，但是离职调出的人数每年都那么多，这的确是个很严重的问题。报告，我们将来会把这个训练的方式啊，也会做一些检讨了，因为参考日本铁道的，他的司机员培训时间是没有那么长的。局长，我在这边要提醒你，对于台铁员工的权益问题啊，不是我们台铁管理当局啊自己拟定就可以啊，必须要充分的跟台铁工会、跟台铁产业工会以及火联会相关的我们的台铁基层员工啊，要尊重他们的一个，啊，意见，必须要看他们讨论的版本，大家共同的来密集的协商。有，我们要让我们的员工有基本足够休息时间，也要让大众的旅客啊得到基本的一个保障，更要维持啊大众运输的一个服务，这是啊我们台铁啊一个重要的工作，啊，是局长你要担起这个责任，啊，是虽然你现在是刚升为代理局长，那我们也希望你能够在台铁的员工相关的权利啊以及大众的服务的运输的品质啊安全能够啊保障所有大众的应该有的一个权利，这是你的责任，啊，是，这应该的。现在请政委员天才发言。
主席，各位委员，有请这个王次长，请王次长，还有局长，还有陆代理局长。郑委员好，局长好。这个刚才啊，这个或者是书面的资料，也都很详细的，这个说明了工会啊所提供的有关员工权益的相关的这些建议啊，这些建议事项啊，事实上，铁路局都非常清楚，只不过铁路局碍于他的前责前限，啊，没有办法解决，所以本席啊，这个建议啊，这个交通部啊，铁路局应该将这个所有员工权益的这些建议的意见呢、啊，分几个层次、啊，你铁路局属于铁路局可以解决的，前者列出来，然后要怎么解决？交通部啊，应该是属于交通部的这个层次的前者的，把它列出来。属于行政院的，包含人事行政总处，包括财主单位，包括劳动部，包括其他相关的部会的，列个层次，它的前者，然后意见是如何？另外就是考试院，啊，甚至还有别的。啊，机关的话，能够提供给我们交通委员会，再有请交通委员会啊，是啊，再转给相关的，譬如说行政院或者相关人事行政总处，是甚至啊考试院，啊，我想这样做才可以有一个啊解决的一个方向，而且前者才能够厘清哈、啊，这是这个部分了、啊。另外，从这个你们的所提供的这个。表一来看哈，你的从这个说明里面提到这个编制员额16330，但是预算员额只有14548，这个落差有1782，是啊，这个到底这个恐怕就不是你交通部的前者嘛，类似像这样的就把它写出来，原因是什么？好，为什么有1782的落差？第二个，这边提到你的预算员额是14548，但是你的现有员额是13233，为什么？可以说明吗？现在？对，他主要就是说，虽然有这样的预算员额，但是进来的人啊，不管是招考，好、哦。或是说，因为他离职或退休，所以这个所以是有缺预算员额14548是都可以禁用的，对不对？对。但是现在只有13233进来，所以还我们现在还可以用1315啊，按照那个预算的那个这个规定，1315。所以这个部分就涉及到你们怎么样去跟员工权益就有关系了。是是。那为什么离职的这么多啊？这些相关的权益都有关系。如果按照刚才的说明呢、啊？是不够的，没有办法解决问题，所以你只有用减班啊，你减班减死，停班停死，你就是影响到大众的权益嘛，对不对？你的方法就只有，请问一下次长，还有局长，本来中秋节要罢工了，为什么后来没有罢工？你们是不是用减班停死作为条件？中秋有没有？中秋节这个，我们有跟包括台铁工会跟职业工会有讨论，他们也知道说这个影响大家非常重，也体谅到大家这个秋节回家的这个状况。那也知道说，好，交通部已经有这个，我们非常感谢。真的，作为一个花东东部的，包括宜兰、花莲、台东，都非常感谢所有的铁路局的员工没有。没有罢工，在中秋节的时候，所以你们更要重视他们的员工权益，更要让行政院了解，应该要彻底的解决这些员工的权益的问题哈。那我们从这个你这个13233到14548有1315的一个落差，你打算在105年。透过这个铁路特考，铁路特考，你这边有请征的相关很多的，那个缺额，
好、啊，这个是必要的。啊、这个你们什么时候考试？八月二十五号已经换榜了。我们现在大概本来是1160啊，哈，然后我们在正二录取484，所以，八月二十五号这一批大概总共有1644人会进来，好，这部分，但是它里面大部分都是在补那个退休的，退休这一块为主了，因为我们现在台铁一年的退休大概580人左右。有一个580人的退休，所以每年在这个铁路特考里面，就是刚才谈到，虽然我们尽量说这个增额来录取，但是有那个所谓报到不报到，或是这个报到以后离职，大概30%的课题哈。那我想说这个课题是根源还在是人力不足，造成这个工作负荷太重这个课题，所以它根本还是在刚才。所以你的对延额的禁用哈，是除了退休的考量。这个流动力，如果你的员工的权益没有办法去确保的，好、哦、去提供的话，你这个流动力依然是会很高的哈。是是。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你就做比较。嗯。所以你的报告里面要做比较，同样是驾驶，对不对？嗯。高铁的是多少？一般的客运的是多少？对不对？民间的客运。不管是首都客运还是什么客运，啊，是多少？有个比较，然后他们相关的福利，啊，相关的这些休息的时数，啊，上班的时数，这个你要做一个很详细的比较，才能够向有关的机关争取相关的权益，这是最基本的。但是你的报告完全看不出来，啊，所以这个部分，当然工会你应该也要提供啊，你们最清楚啊，哦，这个比较。最清楚的，你们也要提供给我们立法委员，也提供给相关的部会，哦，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大家共同的来努力哈、哦。这些缺额啊，过去啊，铁路局都会提供给原民会，中央的原民会来办理原住民行政特考的缺额。事实上啊，我们原住民在公路或是铁路。这方面的一些从事这方面的工作非常有悠久的历史，从日据时代铁路局原住民的人数、啊、尤其是驾驶非常的普遍、啊、包括其他的 工作人员、啊、都是非常非常优秀的、啊、所以这个部分呢、啊、我们是耐劳的、啊、相关的这些工作的机会、啊、要提供，过去都有做啊，105年是不是没有？这边是一等人有录取7个嘛，哈，7个有7个，105年，我是说给，不是你们自己录取的、哦，我是说给原住民行政特考的部分。过去哈，过去去，从100年到现在有大概123个是在原住民。对对，所以这个部分呢可以持续。政委这个建议蛮、哦，甚至如果像刚才讲的驾驶。你不能用减班的方式，你应该人力啊，怎么样去充足相关他应该有的权益，应该给他，好、哦、这种方式，因为毕竟这个大众运输，尤其是对这个啊花东东部宜兰各方面大众运输哦非常非常的重要哦，所以这个部分以我们这次的你提供的这个10月开始啊的一个停止。行驶的部分总共有40列次，40列次里面呢，东部啊跟东部有关的，包括宜兰呢、啊，东部有关的总共有17车次，17列次，包括自强号有4个列次，吉光号10个列次，复兴号17个列次，而且你这个也不是什么红眼的问题啊。早上8点，哦，从树林往花莲的8:06，竟然把它停止，哦，像这个，啊、哦，有关从新左营到树林的，这很重要，从南回一直到，哦，一直到整个花莲到宜兰，一直到台到树林的也把它停止了，哦，花莲到苏澳，这些都停止了，所以这个部分呢，你这样的一个停止。有什么意见说明一下？
跟委员报告一下哈，这次东线列车，刚刚委员说的哈，其中有两列是南回线，那么东干线那个部分呢，有其中有很大一块是陆客，那个的专列，有一列南回线，但是它是从新左营到台东，到花莲。啊到宜兰，到台北，到树林、那個。对，我跟委员报告，就是有三列那个 DMU 啊，他那个第一个，他是用那种老式的柴联车，从新左营刚您刚刚说的说，从新左营开到台东花莲一路开回台北来哦，那个行驶的距离太长了啊、哦，而且那个那你有什么替代的方案？没有啊，你只有停驶，没有替代、啊。那个车，因为民众选择的性也比较低了、哦、所以我们会把那个三趟那个 DMU 它运用距离太长，它是把它截短到花莲的。把它截短到花莲，因为那个车辆也比较老旧了，所以我们现在的做法就是说，在考虑说，因为它主要的需求还是落在假日，啊、哦，六日、啊、所以我们现在在规划，就是说，是不是如果六日的人力运用许可的话，我们会考量在六日有没有可能另外去加开台东、花莲、台北的车子，这样子，因为那个车辆，你有没有那个柴联车，它已经用的超过30年了，那实在太老旧。那个，你要改为假日。如果你评估有很精确的相关的资料，是你要改为假日，当然是可以。你不能全部的停驶哈、啊，而且哈、啊，你因为你其他的部分都是一些利用率很低的那种莒光号了，不会啊。委员关心的自强号，那个部分就刚刚报告的，有一部分是陆客专列，没有这个不是。我现在谈的这个。你刚刚说就是有三趟那个从8.06从树林对从新左营那个不是8.06从树林到花莲，他因为那个车辆运用的关系，因为他从新左营上来回到树林，再从树林回来，那个机长过去截短的关系，车长，毕竟40列次里面有17列次是跟东部有关系，我们东部没有什么特别的可以替代，没有高铁可以坐，也没有高速公路可以开，没有解那么多吗？苏花公路又常常中断、哦、所以这个部分请台铁、啊啊、能够再做重新考量、啊、对，所以我想这样、啊、就是说刚才提到人力的课题、因为短期很难马上补进来嘛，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必须有适当的减班，那台铁的跟交通部的报告里面是影响最少的，包括红眼班次或是像莒光号比较，还有现在的陆客的专列、哦、是现在搭的比较少，所以这是属于短期性的、哦、是啊，短期性这个部分呢、啊、是还有局长遇到周六周日甚至3天的假期，未来啊你那个所谓的加班车，既然叫加班车就全部实名制了，对不对？既然是叫加班车，当然就是为了花东返乡啊，为了宜兰花莲台东的返乡啊，那实名制你那个当然就是以 UV 开头，还有这个户籍涉及宜兰花莲台东为主啊，这个加班车的用地用目的在这里啊，但是你都没有这样做 啊往这个方向去努力好不好？我们来考虑一下，就是说主要是说还是需求性啊，还有一些这个就是需求性，加班车就是需求性的，市长，加班车就是需求性嘛，我知道，就是说这部分我们是不是在就是符合你刚讲的需求性，是是、哦、好，谢谢。啊，在这边先做个报告跟说明，等一下我们请刘兆豪委员发言完毕之后休息10分钟哈。好、啊，现在请陈委员 OPPO 发言。谢谢主席，请邀请王次长及铁路管理局陆代理局长。请王次长及陆代理局长。哎，陈委员早。啊，次长好，我想你应该会印象深刻、啊、蔡总统在520就职演说的时候特别讲到，人民选择的新总统新政府呢、嗯、哼，所期待的只有4个字，这4个字次长记得吗？改变的啊，解决问题，对，就是要解决问题嘛哈。但是我觉得，因为我担任过审议员呐、啊，说铁路管理局呢，一直到现在啊，问题重生了 啊。那我们这个新政府呢，面临到社会这庞大复杂的问题呢，啊，也因为总统有那个态度，要新政府来解决问题，所以从520华航的罢工事件到现在呢。我们社会上是有受到激励的，不是因为社会
因此这样投而反动，而是一种激励的作用。认为新政府要解决问题，所以我们把问题拿出来，我们希望能够共同面对哦。但是有一点我必须再讲了，除了台铁员工的流这个啊所谓的这个啊人才的异动流动呢频繁呢，我们台铁的管理阶层呢，局长、副局长也是一样。哦，我担任第八届立法委员到现在已经换了第三个、第四个了，那副局长更是换了好多个，不是说不能换，只是说换要考虑到全盘的。哦，我希望代理局长也不要代理他多久了，如果你做出成绩来的话，我希望交通部能够赶快这个争取，哦，赶快把这个人事稳定下来。哦，那底下几点呢，哦？我想就叫市长跟这个局长哦，这个今年九月十五号啊，我们台铁的产业工会到台北车站静坐抗议啊，那要求呢补足人力，要求落实休假跟回归劳基法给予的加班费，这基本的三个诉求啊。今天台铁产业工会跟台铁工会都来了啊，我想员工的诉求啊。里面也有做了一些具体的回应，所以目前来讲哈，我觉得这个不能说只有目前这样子好像安抚性的，但是没有彻底的去面对这些问题啊。那我想这个虽然说你们有这个有承诺哈，一个月内要召开会议检讨呢，并提出具体的改善时程啊，我希望这个具体哈时程跟掌握呢能够落实了哈。是那我也希望说啊，这个员工这个最不满的这个日夜休，刚刚我们产业工会王姐理事长提到啊，这排班制度哈，那你们这个最近大动作了，在12月20号要进行改点，啊，你们宣称呢，这次改点主要是要舒缓乘务人力啊，那我要想请教那个局长哈。改点之后呢，我们这个日夜休的这个排班制度能不能改善？跟委员报告哈，就刚刚委员讲的哈，这个调班主要是针对一个就是乘务人力，就是司机员跟车长的，希望给他们这种有足够的休息时间啊，那么缩短他们的一些工时，避免因为现在这个工时人力不足的情况下，造成司机员跟车长都要用借班的方式，这个不但是影响员工的休假，甚至会有违反劳基法的那个疑虑了，所以做这个动作。那减班还不完全只是这个，他刚刚有提到，就是我们现在供电的养护人员呢，白天实在烈性密度太高了，在线路上维护太危险了，所以希望他移到夜间去。要给他们一个安全的养护环境。那针对车站这些轮班制度呢，因为这个涉及的问题相当的多，不但是排班人力的调整，那么相对同仁的工时延长工资，包括车站的营运，这些恐怕都要并案检讨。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成立一个专案小组，希望尽快在三个月之内有一个明确的排班方式，这同仁都能够接受，也符合法令规定的东西出来。局长，我要提醒你，你这个日夜班，你刚讲有没有违背劳基法的规定，这里有劳动部劳动条件及就业评审师黄副市长在吗？到底有没有违反？我们针对问题来解决。如果是违法的话，就马上要改善了。来，报告主席和那个委员，那有关他日夜休的那个部分来讲的话，如果没有超时的话是不会违反，但是他有的时候会安排的是第一天到第二天中间的那个休息时间不够的话，他就会违反。那个轮班的那个，你们听清楚哈，刚刚王杰理事长也提到哈，什么叫日夜休？早上八点到晚上这个八点，然后休息24个小时，再做12个小时再休息，一直这样轮啊。刚刚讲到这几乎365天年年无休啊，那怎么不会违反这个劳基法呢？对，刚刚那个理事长是不是这个意思？所以你们这个在这里哦，不讲话不要乱讲话。这个日夜休这个很严重的问题啊，严重剥夺劳工休息的权益啊。那个部长跟市长你们要解决问题，不是要制造这个新的问题出来。这个如果是违法，早就应该改正了。刚刚那个理事长有提到啊，
过去三十年来都是这样在排哈，所以我们要还给他们公平正义的哈。还有刚刚郑正才委员提到，你们自从10月26号开始要改点哈，你们停止40班，截短46班，总共呢砍了86班的一个红眼班，其中哦停止哈40班里面哦，自强号、举光号、复兴号总共有20个班，这20班里面呢，东部占15班，西部只有5班。清楚一下，市长，说明一下，谢谢。局长，你不要说明，我来跟你说明哈。我同单单这个数据，我都跟你讲，东部是最难买到车位，一票难求的地方。你现在哈，为了排班，为了舒缓乘务人力，也没办法舒缓，也没办法解决这个日夜班的日夜休的问题，竟然东部的班次砍了15班。刘兆豪委员在这里啊，萧伟琴委员在这里，我说我们这里抗议啊。你那个另外那个这个所谓的。区间车有20班停驶，都是在都，因为我们东部嘛，其实我们东部比较需求的部分都是举光号、自强号，还有复兴号。我跟他看一下哦，东部你总共自强号、举光号、复兴号20班里面，东部占15班，这么多，好，刚刚。郑正才委员说17班，那有一班是南回这方不算的哈，我是算的是东部的部分。所以那个局长哈，这样的一个思考没办法解决这个问题了，好不好？局长说明一下。我跟委员报告，刚刚您关心东部这15趟啊，其中有6趟是陆客的专车了，因为现在陆客人数减少了。另外还有就刚刚讲到的，多半都是举光号了。真正的自强号就是刚刚委员有提到的那4趟那个 DMU 哈，就是从新左营、台东、花莲那个真正的自强号就是那4趟了。那个因为东部哈，这个交通本来就很困难了，我们也没有高铁，那你现在飞机多少人搭？只有大概台东的有的，连花莲的很少人搭飞机啊。我跟委员报告，就是主要就是靠火车，因为你突然把20班的。这样的车是15班在宜兰在东部把它剪掉的话，一定会造成这个营运上的问题啦，好不好？刚刚跟委员报告这个部分，我们会针对假日的部分呢，如果人力调配的过来，我们会另外安排用这个新购的这个普悠马车子啊，去加开台东到台北的车子。好，因为有限你时间啊，这个部分我会再跟你讨论哈。我是代表东部哈来跟你抗议的哈，这样调整我们不能满意啊，也不能接受。第二点就是说。啊，我们台铁啊留不住人才，离职率偏高，那几乎是交通资位跟这个交通资位制有关系的。我已经提了很多次了哈，我想那个市长哈，新政府拿点魄力出来，不要让交通单位哈是所有公务系统里面这个待遇最低的，所以他留不住人才啊，哦，所以这基本上的问题哈，这薪资的待遇。还有上班的这个劳动条件呢，一定要去做一个稳定的一个思考。上班条件比人家差，薪资比人家少，你叫人家留在交通部铁路局吗？不可能的事情呢，好不好？然后接下来哈，我也谈过了，之前呢，这个台铁有5000亿的这个重建计划啊，那我们希望能够改造台铁，这个我都执行过了哈，但我蛮难过的，就是说。5000亿的重建计划，在你们送过来明年度的预算里面，看不出来计划。也看不出来你们有任何的一个好像一个，给人的感觉到一个影子都没有。你们这个计划那么大，结果你们预算里面都没呈现出来，到底怎么一回事？局长，首先，这个就是我们在。之前我领之前有提出一个所谓的台铁要进提升计划，哦，那这个部分主要都是在一些硬体设施的改善，一些基础设施的调整。那因为这个计划目前是还没有正式的核定，所以我们现在目前有唯一有核定就是有一个购车计划跟一个6年的行车安全改善计划275亿，这个部分目前正在执行当中。所以你的意思是说明年没有，那后年会不会有？我们担心说你提出来施政计划有那么多，但是预算里面没有呈现出来，等于是没有嘛。这个里面就刚刚委员报告，这里面包含了现在目前在执行的900多亿的购车计划，还有一个275亿的6年行车安全改善计划，其他的部分现在还没有核定呢。这个我想哦，这个台铁了哈，
我刚刚讲过，我从当审议员到现在，台铁的基本上的一些这些呈现的一些老态龙钟也好，这个江河日下的一种，我不晓得怎么解决了。早上我还问过我们这个国营事业经营之审郑宝清委员呢、啊，我说有没有可能啊，来比照这个日本啊或者英国哈、啊，来把它民营化，或许也是一个转机的。嗯，那个局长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啊？这我来回答好了。好，市长来回答一下。过去在台铁民营化也很难推动，是在我们的员工也很多担心呐、啊。非常多的担心这个课题，所以当时也非常多的阻力。但是我觉得可能第一个哈，纵然要民营化，第一个还是先体质改善。好，就刚才这个陈委员所提的哈，体质改善让他有一个大家觉得这个公司是很荣耀的。好，那这样才有一个所谓公司化民营化的基础。那现在所看到的是一个因为过去它的亏损，然后产生一个恶性循环，在很多投入成本上面，因为考虑到企业的这个盈亏哈，所以会缓下来哈。所以我们是觉得说，现在的状况可能是在开眼部分了哈。节流过去在人力的节流是有做，但现在已经产生很多这个所谓的过劳的这个课题，所以我觉得这部分一定要改善，在一个好的人力基础下做一些这个开眼哈，开眼的这个工作。我想要开眼工作，也包括像车站的一些开发土地，这些土地的一些利用等等的。然后，当你体质好的时候，说在这个公司就是非常多人要，那这个员工也很有信心。那我是觉得往下一步走会比较水到渠成。那个其实对台铁局来讲哦，过去台铁局背负的太多的包袱，最主要是人力的包袱，我们慢慢的做处理。那过去的一些工程弊端，现在也有改善很多，我们是可以肯定的哈。但是我觉得说哈，如果说真的我们没办法，这个是国营事业的体制没办法改善的话，我们可以考虑一下像日本、像英国，但民营化之后呢，绩效非常好。哦，我们不是说我们台铁不好，这是一个公司的体制的。那我肯定我们台铁的努力。好，我们希望说啊，因为台铁至少在服务的这个态度上面，我们改善很多。我们可以肯定，那员工这个薪资结构或劳动条件不合理的部分呢，我希望台铁跟交通部要支持哦，我们管理阶层要支持哈，因为苦的还是这些基层员工啦，好，这些像我们产业工会，好，这个这些，你看他们坐在台北车站那个画面，我真的看不下去，好不好？自己的员工坐在自己的公司里面呢来抗议，好吗？我们希望说。台铁能够好好努力了哈，解决问题，谢谢。好，谢谢陈委。现在请刘委员站好发言，刘委员发言完毕，好，我们休息十分钟。主席，我们各位请副局长跟铁路局陆局长啊，哎，不，副市长，对不起，王，请王市长跟陆局长。刘委员好，次长好哈，还有陆局长好哈。我想次长，我们10月20号铁路局要即将进行整个火车的大改点了哈。但是当然里面有我们最辛苦的我们铁路局的驾驶员或者医务人员的工作量长期以来超量的一个考量，这里的调整了哈。但是局长副局长次长，我们在这里，其实我们在整个这个课表时刻表的调整哈，它不是一个纯技术性的问题啊，就是说，其实这里面，我们现在很流行的话也叫核心价值啊，我们调整这件课，它不是单纯的我们只有在技术性用经验来排这件事情。像我们台湾面对铁路运输要分区块来讲，第一个西部走廊，我们铁路运输对每一个人都很重要，台铁当然要照顾我们台湾的每一个人，这个是必要的。但是西部走廊，我们就现实面来讲，它的替代性高，它的公路网非常的密集，这第一个。第二个，它的高铁非常的方便，好，那第三个，当然它铁路班次也多，所以它本质上它要彼此互相的替代是简单的。然后因为现在的交通形态改变之后，铁路局你在西部走廊去做长途运输，怎么样？长途运输你一定会接受到高铁局很大的挑战嘛，
所以你们会变成短途的运输会比较多。那这相对的对东部来讲，特别是台东是有很大不一样的，因为台东是目前为止我们全台湾南上北下唯一没有全面电气化跟双轨化这件事情。我要再重复一次，台东是唯一全台湾本岛南上北下没有全面双轨化，还有部分没有完成电气化的一个唯一的县市。所以我们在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班表的调整它绝对不是只有一个纯粹技术性的问题啊。当然我们如果往回看说，哎，啊，为什么台东还没有做双轨化，还没有全面电气化，啊，公开漏漏等了，啊，如果我们早知道三十年前我们就把这些基础建设二十年前都做好，也许我们今天不用再为了一个班表的调整。我相信班表调整，哦，会有意见的全立法院113位立法委员，大概就是我跟萧委员跟陈国波委员了，啊，其他西部走廊的立委我相信意见不会太大，因为他们替代性太高了。好，我基于这样的想法，市长还有陆局长，我们这次的班表调整，我简单的讲，我讲先讲结论了，对台东来讲简直是不及格了，完全不及格。我不知道你们基于什么样的核心价值要来处理这份班表。台东现在面临的状况就是买不到车票嘛，我们几个要解决，你如果要调整这个班表，即便我们现在的状况没有办法满足大家买到车票，但我们调整跟班表之后，不能让这个情况更糟糕啊！我说过，我们跟西部走廊状况不一样，铁路局要赚钱，国家要靠铁路来赚钱，我们非常赞成。但这个目前那个不是放在东部运输的第一目标嘛？我们东部的第一目标就是要解决人民在通行上的这种痛苦嘛。局长，我先请教陆局长，我们就调整班表。如果想我们如果重新再来，我们班表，你觉得台东在还没有全面双轨化之前，我们应该透过调整班表，我们希望能够解决什么问题？我跟委员报告，刚刚委员提到了哈，确实哈，我们也了解，其实东部民众对铁路的依赖很重了哈。那这一次的调整，就刚刚提到的哈，其实十五班里面有六辆是属于陆客专列，真正影响就民众比较需要就是。局长，我跟委员报告，我们是不是这样子哈？就是说，莒光的部分呢，啊，因为本来民众的选择力就比较低哈，我们再思考一下。另外那个六日的假日啊，我们是不是如果说我们会跟司机员这边人力再精算一下啊？如果可以的话，我们在六日的时间利用新购的这个普悠马车子啊，再来加开台东。局长，你先听我讲完，还有几个问题了哈。是，我们昨天有先沟通了啦哈。我觉得。昨天我是就事论事的，昨天你马上的回应，我当然还是要给你正面的肯定了，不会像说两手一摊，阿罗十月二十号被公布，十月二十号公布还没有，宪法都可以改了，何况一个班表怎么可能不能改？何况还没有实行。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要让我们司机员有合理的工作时间，这个我百分之百赞成。但我们在整个调整的时候，我们要对那个使用率看起来就是很低的。我举例来讲了，台北到台东，第642车次了。莒光号，它树林到台东，整个车时要7小时10分呐，啊。现在，然后你们这班啊，如果我们要整个调整班次的话，我说实在了哈，我不是说一定要把这班删掉了，但问题是，如果真要调整人力问题，先调整这一班，你们就不调啊，就你们去调台那个太鲁阁号嘛。啊，民众第一个直觉就是，啊，怎么太鲁阁号你去调整，啊，这个莒光号你不去调整？如果要照顾司机员的话，你7小时10分钟，局长。现在哈，除了要纯粹要搭慢车旅游的人之外，他不会去从台北到台东坐一个7小时10分钟的火车嘛？然后局长，你很忙，你不可能这样全国的时刻表你一个一个看，这个我可以理解啦。那我也是因为这两天我一个一个班表看啊，我一个一个班次去对啊，然后你说。底下人跟你讲哦，这是调整，有一个，我以台东台北为例了哈，有一个增列一个PP 的自强号，那个不是增列，那是把两班变成一班了。你仔细去看一下，那个是在取代那个一班的。没有，你把太鲁阁说的，你把两班的一班的 PP 自强号缩成一班，然后时间调快了，量是没有增加的啦。你去仔细对我都对过了嘛，因为这时间的关系，我现在没有办法一班一班跟你讲啊。然后你们那个七小时的局，如果你要真的合理的照顾，我们真的要照顾司机员的话，好了，那我们勉为其难先把莒光号调整嘛，因为这使用率我们可以想象是真的会比较低嘛。
啊，你不去动这个举光号，而且动举光号，如果你真的要增加运能，举光号你要想办法有塞自强号自强号进去嘛，局长。我们这个调整班表，我说你要核心价值，你要知道东部现在面对的问题是什么嘛？有三大问题啊。第一个，整体运能的不足，然后整体的运能你不能看表面哦，你不能说我增加举光号，所以增加500个，拜托，举光号很好啦，但是做的人很少嘛，这是一定的嘛。啊，所以你不能把那个量看起来，哎，举光号我做多3个，或者是 PP 的自强号，一般的自强号它开6个小时的，那我多300个，那个使用率一定很低。我们现在要很简单，我们增加的量一定是在4个半小时以内的那种车次，民众使用率才会高嘛。所以我们第一个要解决，我们提供的量是要解决这件事情。第一个好，第二个，以台北为例哦，台北到台东现在这个状况，我们8点10分，包括假日哦，8点10分以后就没有火车了，就剩下一班5、6日剩下一班夜行的莒光号了。啊，问题是9点15分还有9点45分各有2班。普运马还有太鲁阁从台北开到花莲，我一再讲说我们要改车点的时候，啊，都已经开到花莲了。那个9点1班，9点15分1班，9点45分1班，为什么不把这2班的其中一班想办法给它开到台东？哦，再或者是用区间的方式想办法解决这件事情嘛？那就会增加，我们要解决这件事情，那就增加运能。第三个，我们现在。台东因为非常的狭长，那台东是一体的啦，我住在台东市，但是我不会只有想到以台东市的角度来看嘛。我们纵谷线现在很多，你要仔细看哦，纵谷线大概从早上的11点以后一直到下午都没有停靠，应该是都没有停靠站了，好，都没有停靠火车的。我都讲的都新自强号了，好，新自强号。那我们要解决这样的，我们排班是要有核心价值，要解决这样的事情，在还没有全面双轨化的时候。我们要全面解决这件事情嘛？那个市长，我简单的讲了，我们现在我们调整这个班表，对东部的人来讲，你调整举光号，调整一般的自强号，大家可以调整举光号，特别是调或者是调整那个要搭乘6个小时以上的列车，这个大家可以理解。但是你要去动，你去动到太鲁阁号，你没有，我看的结果是。没有增列了，完全没有增列了。就是用那个 PP 嘛，座位数会增加。我跟委员报告一下，刚刚委员有提到的哈，那个就是也刚刚陈渥博也提到，那个15列里面扣掉6列的陆客，还有5列是莒光号，真正的自强号就是4列。那委员提到那个太鲁阁哈，就是刚刚委员提到，我们是用那个 PP 车下去替代。没有，那个 PP 车我们会照委员要求在4个。你那个 PP 车是2列的 PP 车变为1列，它的座位数会比较多。总会比较多，你仔细去看，把2列原本就有2列的 PP 变成1列，然后速度加快。这样我跟委员报告一下。速度加快没有错，是你是速度变成4个多小时是没有错，但是你本来就有2列 PP 的，把它变成1列。其实量是缩小，时间增快了，但这个使用率也许可能要算了，可能会增加也不一定。但是那个时间也改得不一样哦，一个本来是下午的，你把它改成晚上，你们那个时间表排得不好了。因为你们现在是想，你们只有要处理，你们没有这样的，你要把这个这样的信念传达下去嘛。我们处理这件事情不是在处理技术上的问题，说阿南鲁恰隆卡塔台伦，很显然的道理嘛。你们这班我讲的那个莒光号。642这班从头到尾都没有动到啊，那你就可以看出这个排出来这班表有没有用心就知道了嘛。其如果说我们的认为就是因为使用率很低，然后为了照顾司机员，所以我们调整，那我请问一下，642从头到尾都没有动过，那你现在去调642的班表来看，能够有一票从台东坐到台北的使用率一定很低嘛，那你这班为什么不动？很简单，你这班不动是因为就是技术上不然给他一台车下去啊，642都没有动嘛，7个小时，那使用率是多少？哦，我跟委员报告哈，642为什么没有动？因为刚刚委员也提到了哈，花莲到台东间有很多的小站呢，那些自强号是没办法停靠的，所以是必须要靠这些莒光号去处。局长，那我赞成，好，那我赞成说这中间你用可以其他小站有慢火，这个我赞成，但是问题是。那解决主要的运输，我们解决主要运输不是观光的运输，同台东、太太，你没有增加啊。我跟委员，你不能拿这一点来跟我讲说你要解决问题，但是问题主要的交通运输你没有增，你没有，是是是是你不能说你今天先处理那个要慢慢做的人啊，而且
你给我数字啊，你莫现在搞公共的嘛，你这调整有两个用意嘛，第一个要照顾司机人，第二个是使用率高低的问题嘛，你拿这个62给我看。六十二确实他啊，如果说你要主张慢火，这个我也赞成，那你应该用计程车来取代，那不是很浪费吗？你开一班七点外钟去台北，你说这个浪费，你说不要说浪费了，至少不符合我们现在只有单轨制的台东目前的状况嘛。如果台东现在已经双轨哈，你快车慢车穿插开，我们没有意见嘛。那问题是我们现在只有一条铁轨，那我们当然没有选择之下，我们只好先选择能够解决我们要长途运输的问题嘛。我想这样子好不好？是不是刚刚委员指示的三个原则哈？我会请我们调度所哈再你什么时候检讨一下，好不好？什么时候会给？应该一个礼拜之内就会有一个答案出来的。我们一定会在预售票开始之前，市长有一个答案的，好不好？我很慎重的讲，好，市长，十月不要，我说再说一次，再说一次哈，宪法都可以改了，时刻表是要来解决人民的问题，你不能再制造人民的问题，所以这个问题还没有解决之前，你不要跟我说你10月20号就一定要实行。下个礼拜我们见面一面来谈，好，你只要有合理的可以要照顾司机员的，或使用率真的很低的，我们不是那么说不能改，但是可以动。但是你一定要把解决台东部人民交通运输上的痛苦放为我们时刻表调整的第一优先，是这个才是我们在解决这件事情最主要的目的嘛。是，刘委没问题，就是东部运输一直是现在我们很重要的一个施政方向了。那刚才就是说因为人力不足所做的调整，如果调整上在需求，尤其在需求的这个列车上面有一些这个刘委所建议的，应该可以在变动部是不是在这个一个礼拜内，我请这个我们台铁局赶快讨论一下。我们下礼拜三以前啊，哎，好，好不好？就跟那个下礼拜三以前讨论一下。市长，我很严肃的讲，好，这件事情你不能这样贸然的，纯粹从让铁路局的排班人员从技术上好，完全不顾人民的感受去处理这件事情。好。好，不然如果这件事情用这种如此贸然的不顾人民的感受去做的话，铁路局的预算本席一定背阁到底。好，谢谢刘委，谢谢。好，休息十分钟。
好，继续开会。现在请赵委员赠予发言。谢谢主席哈。那主席有请我们代理局长哈，请陆杰生陆局长。委员早，那局长早哈。我想一早哈，大家都问很多铁路的问题。我想今天的最重要就是我们的合理的人力的分配嘛哈，还有我们的员工的权利嘛哈，是这个台铁啊。那我想分三个哈，第一个就是我们台铁的司机。好，第二个站务员，好，第三个就是我们那个倒班工的血汗工作，这三个哈。那我这边有一个表哈，这个是司机员的哈，你没有问题吧？这个16:51哈，开到嘉义哈，14:29哈，然后再开过来。17:01再开过到这边就19:20哈，然后22又发车哈，然后到这彰化休息到23哈，23是几点？11:00嘛，对，11:46，然后5:08的时候他又要开了，对不对？是不是？然后4:28要来报到，请问局长，啊，你觉得他工作辛不辛苦啊？确实很辛苦，这就是那不到4小时休息哈、哦。那下一张，不到4小时休息，你叫一个司机员哈、哦，怎么去开好这个车？我想很多坐飞机的大家都知道，有他有正副驾驶嘛，对不对哈？那正驾驶如果有问题的时候，副驾驶来开。那我们火车好像没有嘛，对不对？是不是只有一个嘛哈？还有一个列车长。那今天他这么累，而且一台飞机大概几百人，哦，最多大型飞机啦。400-500很少了，一般都是200-300人了。那我们一列火车有时候还不止这些人，他是不是负的安全责任是更大的？好，那再我们看一下我们站务员了。站务员，你看夜啊一号夜日夜间，然后再日间，然后再休哈、哦。你看啊，他8小时早上8点，然后做到晚上8点哈、哦，对不对？8点，然后休息。休息哦，虽然有休息24小时，那8点以后又开始，24小时之后8点又开始上班，你整个可以看得到他在站务哦，大概3天哦都可以看得到他，哦，那再下一张，那我刚才讲4小时休息啊，你看一下我们的备勤室宿舍，这个是苹果日报的时候我把它翻拍的哈，这叫备勤那个备勤室吗？这个能看吗？一个榻榻米放不是榻榻米哦，这还可能是一个什么那种布垫防水布，有没有防水垫？然后大家睡在这边。那局长，这个工作环境啊，还有休息的场所是如此的脏乱了、啊。如果今天是你，你会去那边休息吗？你睡下去，你虽然很累，你躺下去，但是环境很差，是不是？你怎么会睡得好、睡得安稳、睡得熟？不会吧？那你又要起来开我们的火车，是不是？是不是造成一个火车司机员非常的累？难怪我们我们很多那火车、啊、出很多状况。那我想今天报纸上又写得很大啊，我们的那个11号的时候，自强号还差700公尺撞到什么？撞到区间车，是不是？那号志。我想驾驶员都是看号志来开车的嘛，对不对？哎，红灯了他还不停呢，他比汽车驾驶员还厉害，直直冲啊，冲过去啊。还好啊，我们管制室的人员有没有发现的早，赶快通报他，无线电通报他，是不是？是这种管理啊，这种你现在已经要当局长了，你觉得这些内部管理的问题啊，还有我们这些员工的休假还有他的差勤，你如何要改善？跟委员报告哈，这个在我们今天报告也有提到，其实员工是台铁一个很大的资产啊。
那给员工一个健康的一个工作环境呢，合理的工作条件，那是我们管理阶层应该要去努力的哈。那您刚刚提到就是有关司机员这些工作休息时间不足这一块哈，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这次在这个班表调整的时候啊，希望能够把一些夜间的这个文职列车，对对对，稍微做一些减少，也就是让他这种跨夜的列车啊，休息时间能够拉到尽量满足到六个小时啊。那对车站的轮班呢？那因为这个日夜休啊，基本上他的工时是没有违反法令，但是给员工感觉好像每天都在车站出现。对对啊，我现在就这样讲的意思啊。现在年轻的同仁呢，他希望有一个足够充足所谓的足足24小时都能够在家休息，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现在就是说，我们去成立一个专案小组。那有些资深员工他的想法不是这样子，那我们让大家去充分的讨论。那因为还要考虑到我的车站的营业特性呢，所以必须要讨论出一个员工满意能够接受，也符合法令需求，也能够满足我们的营运需求的一些排班方式。目前这个专案小组以9月10号已经开始了，明天会开第二次。我希望在3个月之内有一个具体的答案出来。那另外就是刚刚讲的一些个案的这些事件呢，其实基本上都是一些人为疏失啊。那这个部分我们也认为安全呢是要建立在这个纪律的上面的啊。确实有些同仁的这个工作纪律啊是有点问题。那但是我也认为说教育训练呢其实是一个重点。过去这个教育训练可能我们也是没有办法给员工足够的专业技能，然后也会造成后续的人生的一些问题。那我们会强调就是将来这个教育训练的部分呢，应该去做一些加强改善。我想刚才讲得很清楚纪律的问题哈，这个纪律好绝对不会发生这种事情。但是你有一点还没讲到，我们的备勤室还有宿舍你如何来改善这个部分。现在其实我刚才提到的话，那我们其实现在就是针对目前的车班跟机班，它比较有可能发生在外面过夜的这种情况了。那这几年其实已经陆续编列预算了，那从103 104 105陆陆续续在编列，到目前已经执行了大概2300万左右。那后续我们还会持续的编列预算。我知道你每年编每年弄，不可能，因为你们也亏损蛮多了，没那么多钱。我是建议你哦，比较大的站了，比较会休息的，有没有？像比较大的站的那个备勤室，你一定要先把它用好，哈、哦，该有的设备一定要有，让我们司机员去有一个休息，真的很稳定、很安稳的来休息，他才可以执行他的任务啊，是不是？那你刚才讲日夜这样子，如果今天换成你日夜，你受得了吗？你可以学一下国外是什么？夜班就是开夜班的。日班的开日班的，哦，他可能3个月或半年再换一次，哦，你本来是日班的换，把时间把它调整，他习惯了夜间他就夜间了，好，日间就日间，但是不是永远的，好，他可能半年一年有没有，他再调回来，让生理时钟再回来一次，有没有？那你日夜，他永远没有办法，他去适应，没有那么快去适应，你到美国马上回来，你们可以适应吗？我讲，局长你也不可能嘛，所以说这个可以去学一下国外的。我跟其他委员讲，如果我们台湾的那个铁路啊，学日本啊，学欧洲的话，哇，那我们现在铁路更好。我想不要学那么，学大陆就可以了。大陆现在都很进步了，就很厉害了。这后来追上，我们要赶快一点。还有我们的铁路化、电气化已经这么久了，我从小开始听了，已经铁路电气化。你看我们的中央单位啊，执行力真的很差。你看东部干线呢，还有80几%还没有双向的，是不是？真的有点说不过去，你知不知道？这个让人家感觉说，你们这要我们每次讲说要南下政策，要观光提升我们的那个，我们的硬体设备都做不好，交通做不好，你要怎么观光？对不对？是不是？那苏花公路一下雨一台风天，你马上坍塌了，又不能动了。所以说这个铁路是非常重要的事情了。再来说到我们那个道班公这个道班公，那个道班公啊，是用生命啊维护我们铁道的安全，真的非常辛苦哈。那1995年3月，五名铁路啊，那个铁路局的资深员工连夜啊，在花莲没有修，你还记不记得？就被时速百里的自强号撞上了。那104年7月啊，自强号又撞死了台铁员工公务段负责那个修护的铁轨的两个人。所以说，这两个事件发生非常大的事件哈。那你自己人会被自己的车子撞，道班公很辛苦啊，几个人一组，4个人一组啊。道班，你看白天超过40度，他要巡轨，他要走10到20公里，哦，巡轨，那铁轨都会变形的，何况人不会晒伤吗？那晚上
做晚上的，那四个人，你刚才说三个人，现在变四个人，四个人扛一个那个枕木，哎，那个枕木大概都要100斤哎，是不是？你还又要修铁轨，那你原本就是我们铁路局专门修这个道班工，修这些铁路的那个功能，你反而会被自己的自强号、被自己的火车撞到，那什么内部管理不好？明明人家在修路，你还那个绿灯亮着，对不对？是不是？造成有没有？那你现在说大家都先晚上在修嘛，对不对？是不是晚上在修复？那你晚上修复的时候，有时候可能跨到那个凌晨啊，5点多有没有？那搞不好哎，第一班列车已经开了啊，他们更不知道。所以这个内部控管的、啊、铁路局还要加强，要给人家笑话。还有自己在修火车还铁轨的员工会被自己的火车撞到，全世界大概只有台湾人这样子，而且还连续发生那么多事情。那你现在还没有去改善呢、欸？我还问过铁路局，哎、欸，那有没有他们的灯号有管制吗？现在还没有联络嘞，一样5点多他们都吓到了，是吧？怕说，哎、欸，那个灯号还在亮，所以要注意一下，局长特别要注意一下哈。是，来下一页。那我们那个心情比一比，这心情的薪资啊，你看，哎、欸，行政机关哦，高考三级是44000多，那国营事业是54000哦，啊，事业单位就你们台铁38000。那个普考35000、43000、31000啊，下来最重要的，我们的子女上大学，你看行政单位35800，那个国营事业10500，你们最可怜1000块。哎、欸，我还告诉你一个单位，是啊，还有一个单位更少钱啊，也1块钱都没有，叫做公路总局啊，公路总局的员工1块钱都没有啊。我还碰过公路总局的那个员工啊。他的家人问他：“你到底是不是公务人员啊？”我还怀疑你到底是不是？你确定有考上公务人员吗？你为什么在公家机关上班，连子女补那个学费补助都没有，什么都没有呢？你不能这个薪资哦差这么多。是啊，你是不是要局长？你是不是要争取一些我们的铁路员工的一些福利？还有我们最近不是要那个修法吗？有没有？我们那个。公路总局啊，还有你们铁路局啊，国营事业单位啊，或是我们的那个国营单位，还有我们的那个事业单位，都是要修，要把我们的那个心情啊，要把它弄一样的啊，不要每个人看到他，哎，你公务员我考上，他跟你考上不一样，我只要在交通部是个很大的部哎、欸，那搞得好像是什么福利都比人家少，一样是公务人员，只等一样。他的福利是非常少的，我觉得赶快要趁这时候没有这一个会期，帮这个不合理的哈的薪资的问题，一定要把它合理化，好吗？好，局长刚上任哦，一定要有一些新的作为，是，就像我们的新的政府一样，你一刚开始上台，你做不好，民众会看的，所以说你一上任呢，你要一定要改革台铁，要把台铁给它换新一下，好吗？好，谢谢。现在请叶委员移金发言。请次长。请次长。还有陆代局长。请陆代理局长。啊，叶委员好。市长，是，我先请问，你觉得台铁是国营事业还是机关体系啊？它真的是很，现在定位应该是，我们现在是把它定义国营事业，所以它是放在那个好基金里面。对，国营事业。那刚才我接续刚才赵委员的话题，那可是薪资不一样，待遇不一样呢？是，我们来看台铁哈，局长，你很清楚，但是次长，从人事职务来看，我们台铁是交通资位制，但是从它的事业体来看，它很清楚叫做交通事业。那可是呢，从管理局呢，它就是一个机关体系，所以呢，它其实什么都不是，叫做四不像。
我这个就要讲了，这个根本的解决之道就是体制。但是我想今天工会很多人在这里，我要先讲这个，就是其实部长在16年前当次长的时候就已经主张台铁应该公司化，结果16年了，请问台铁，请问交通部，你们还要推动台铁公司化吗？次长，这件事一直在交通部里面，在过去不管是公司化还是民营化。好，我的时间很宝贵，要问的问题很多。是是，这个16年了原地不动，为什么？大概在实施上就是说有碰到很大的。好，我直截了当的说，今天工会在这里就是工会反对，工会反弹。但是我要在这里再一次的提醒工会，在16年前你反弹可能你有很多的顾虑，但事实上这几年来呢，我们遇到多少改制的桃园改制机场公司，航港局改成港务公司，电信总局改成中华电信，邮政总局改成邮政公司。这些改制了以后呢，员工福利不但没有受到任何保障的影响，还大幅的增加。我认为台铁工会要重新思考一下改制为公司。局长你点头哈，我今天很直截了当的跟工会喊话。我跟各位一样，我再下来要检讨我们台铁员工的辛苦跟不公平，但是我们想要帮助你的时候，碍于现有的四不像制度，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出手。我们希望你们改制为公司以后，其实可以有很大的空间。好，当然16年原地不动我们不可能很快的就完成，但是我们希望这个方向能够跟工会沟通以后可以真的做到。来，再来，请秀一张人力表。我们再来就要讲台铁，你的员工是这样的，你客运列车930列，货运列车130列，单机编组，这个就是修理机动的这种车子，你总 total 呢，列车有1220列，但是你只有1101个司机，也就是说，一个司机管一列车都还不够人。一个司机管一列车是什么意思？车子是机器耶，人是肉体呢。你是这一列车如果跑20小时，这个人也跑20小时哦。嗯，这个很简单明了的就看出过劳，简单明了的看出过劳。好，这样还不够，为了要改善交通，你们还要增列106列，有，你们要增加人，要增加202人，这总算比较像样子一点，但是 total 还是等于一列车配一个人，人吧，甲铁吧，爱备用，这是不可能的嘛？很简单的逻辑就是这样，这是过劳，不可能。再来，我们就讲那，你们怎么三班制怎么轮都是骗人的，数字会说话不是吗？好，所以呢，你们其实这人员里面还有很大的一个叫做临时的员或工呢，哈。好，再来我就要讲你们要考的这个人，这里告诉我们220人，可以真的招到220人吗？你的书面报告第一句话就写着台铁是劳力密集行业，劳力密集行业。好，还要三班制，你们说再来，因为你们考一考结果不来的人很多，大约占28%，考一考不来或者做一做不做了，或者受训的时候就受不了了，
就走人了，大概就28%，所以这里还要打个折扣。为什么？就是因为过劳嘛，就是因为你们的劳动情况不合理嘛，所以你们除了这个以外，你们的考试也很莫名其妙。你们的考试是这里面有操纵机器的，你水电工也要考怎么样操作水电，但是你都自己说你是劳力密集的这个工作了，结果你叫这些文绉绉的，难怪你说有很多人是因为后来考上高考补考，所以就不来了。他本来就不适合来台铁了。我告诉你，这些人，他只是因为他可以考高考，可以考补考，所以他就顺便考一下你的铁路特考啦。他根本不适合来这里的，因为这里是劳力密集。那你就应该要正式面对这个事实，就是你的劳力要远胜于你的这个鄙视啦。次长，我这样说听懂了吗？哈，你今天叫一个水电工说你三民主义要考多少分啊，你的这个技术跟你的三民主义要去平均分数，三民主义到底是真是五权到底是对还是不对，都还是一个大问题。你让他去平均这个分数有道理吗？好，你们两个不要只有点头，马上就是要招募新的200多个人，你们的考试是不是应该更务实一点的调整，好不好？数科的部分是不是谈一下，就是说在考试的规定里面，就是那个笔试。我跟委员报告一下，刚刚委员所说的都是一些事实的。那针对这个考试的部分，确实我们现在第一个就是针对为什么会发生很多高补考重榜，因为他考试科目几乎完全一样，所以我们跟考试院在2年前开始跟他沟通，那从明年开始铁路特考的科目啊会调整，增加很多一些专业课程，让真正对铁路有兴趣的人过来。另外刚刚委员提到就是说有关劳力这一块，那我们当然有些职务啊在考试的时候希望增加一些所谓的那个体能测验，可是这个部分考试院对这个部分一直有很大的意见，我们也在跟他协调这个部分。像现在有一些职务，譬如说车站的吊车啊，像这些这个做倒班的人呢，他还是又要去做这个体能测验的。这个哈，次长，你要想办法了。为什么你知道？因为你这样用考试考出来很会考试的人来，他根本就没有什么技术。他这个技术啊，说实在很不公平，对这些临时工员。有的临时工员，他技术一流，他甚至已经是老塞啊，但是他只有领，还是新进的人员哦，可能你只有领他一半的薪水哦，哈，做的满身大汗，技术一流，工作都他在做，新进北跑跑的入来，薪水领他一倍。可能做个2个月他又不干了，因为高考或者普考放榜了。这不行啊，我们不能这样再继续下去啊。不是只有点头，你告诉我怎么做。我想叶远他很重要了哈，就是过去刚才谈到就是考学科为主，那学科又跟高普考的科目高度重叠，所以可能很多去试一下身手哈，就是要用这种或是等高，因为高普考它7页嘛，那我们很多是在这个第三十页、八页那时候考，所以他们都会这样。那刚才谈到数科这一件事哈，或许我这边整个再跟台铁谈一下。的确，比如说好像考还有考试院，不是只有台铁。对，台铁跟我们既然要技术人员，我们又是交通自卫组，你改成国这个国营事业的时候，你的弹性更大，就更没有问题。但是你还没有改以前，你就算交通自卫是你的技术很重要。如果你这样真的可以改得好的话，可能这些临时的公务员，因为他的技术高超，技术科目占的比例高的话，他可以去考。了解。我觉得老塞一每当这进行的弯钢，这是非常不公平的。啊，因为这样，所以他就薪水就好超低好，这个不对啊。好，因为第一他付出的没有比人家少，因为他有技术了。他技术比人家好，他体力还耗费比人家大，结果他的所得是远远的低的，这你怎么留得住人啊？
是，对。那这种情形，你们不能跨部会的去跟考试院全序部去沟通吗？我不相信。我就要看看他过去这件事怎么处理。我跟委员报告一下，刚刚委员提到，确实有一些很基层的同仁他的技术很好，因为长时间以后，那这个部分现在因为对所谓的资卫人员，他必须经过国家考试，这也是一个困扰。那我们现在有一个，就您刚刚委员提到一些无资卫人员啊，那他长时间在现场基层工作，他技术很好，所以这一次我们也跟交通部帮忙有修订了一个营运人员的管理要点。好啦，你们要怎么做？因为时间有限了哈，次长，我结果论我就请问你，那多久你可以有具体的改善人力的办法出来？除了招募新的以外，我说的结构性的改变，就像我们刚刚讨论的。整体上就是说第一个是不足的部分在讨论嘛，那刚才就是说招考进来的方式刚才叶文所提，我觉得是蛮正确的，就是说因应你的工作需要是很重要的。好，我时间到了，我给你们一个月来，我要你讲，你讲不出来，一个月把具体的改善的办法拿出来。好，不是只有招募就是我们刚刚讨论的你的技术人员，你的工时状况，你的这个考试的这个比重，好，等等的问题，好不好？我们一个月哈。好。另外，我还是最后再一次的，请工会认真仔细的思考比对。我认为台铁公司化可以解决很多问题，甚至于对员工福利的提升是有很大的帮助的。谢谢。现在请肖委员美琴发言。肖委员发言完毕，我们先处理临时提案。那今天早上就等曾玉鹏委员发言完毕我们就暂告一个段落。好，谢谢主席，请次长跟局长。请次长跟局长。肖委员好。次长好，我想就针对之前在中秋连假期间我们许多的台铁的员工虽然原来有酝酿可能会有罢工的一个争取权益的动作，但是愿意来体恤许多有运输需求的旅客的状况以及权益那在中秋连假期间还是没有休息非常辛苦的。那我想就先就这个部分来跟台铁的基层员工没有休息非常辛苦的员工来表达感谢的意思但是长期来讲，我想他们的诉求我们应该要认真的来做回应那基本的权益也应该要受到保障，尤其是我们注意到这个台铁基层员工的新进人员离职率其实非常高而且来考试的比例也没有像过往的相对比例这么高，所以我们要怎么创造一些新的诱因，让好的人才愿意到我们台铁里面来做服务。我相信好的人才是提升我们整体品质的非常重要的基础所以我们该做调整的该保障的权益都应该要来进行例如说这个中秋连假上班，它不只是一般的加班而已，他甚至连假期间的工作量是平常的好几倍，所以如果只是以经常性的这种加班这个国定休假来加班的津贴来处理，恐怕还是不足的甚至我觉得可以考量这个连假特别津贴之类的因为他的工作量甚至接到的这个抱怨其实我跟台铁都有一样应该都有连假恐惧症了我们每次将近连假的时候买不到票的，或者是这个买到票又碰到台风，大家抱怨连连，其实在第一线要面对民怨的这个需求跟压力是非常大的所以我想这个部分也希望我们整体不只是局里面，连交通部也可以做更从宽的权益的保障做各方面的一些调整来让我们整体的人力的素质而且稳定性能够维持。你毕竟新进员工，你花这么多资源跟时间去训练他，
他如果做不久，他马上赶快再调其他的部门，其实是很可惜的，也是形成一个资源的浪费的情形哦，所以这个部分我想今天招委排这样的一个议题，也是除了对基本劳工权益的保障，也是对于整体的台铁的员工人力素质提升有一个期望哦。那我想。在我们过去花莲站升等的过程当中，我们原来是期待说，花莲站升等特等站，它的员额也能够并同增加。那确实这个员额有增加，但是并没有补足。那这升等已经两年的时间了，但是该增补的人员一直没有增补。那在六月我们质询的时候，你们回应是说会补到125位哦。那这个到底是有没有补足？那后续还是有相当大的人力缺口。那除了花莲站之外，还有其他许多的站也因为人力少，他值班的时间没有办法充分的值班或者是休息，导致一些站他外面硬体可能花很多钱去修补、去改善、去提升，但是你里面没有人他没有办法，连卖票的人力都不够，你更何况其他民众该提供给他的其他的服务。所以我想这些都是让我们觉得因为人力不足而导致的遗憾跟服务的品质没有办法来满足民众的需求，是不是这个部分你们也能够来改善呢？是，花莲站我是请入。好，花莲站的部分请说明。委员报告，确实，在103年哈，委员帮忙把花莲站升为特等站哈。那么当时认为合理的配置应该是125个，那个时候是只有111，差了14个。所以这两年我们在行政刚刚报告里面有行政院的核增的那些员额里面已经分别拨给花莲站14个。那另外，真的他业务一直在成长，除了这些固定的员额以外，我们另外用着所谓的替代役，还有一些志工或是固保全，另外大概有配了30个在花莲站。所以除了125个以外，你们有在新增这30个是新增人力吗？还是原来就有的？它都是属于不是我们，它等于就是刚刚讲，它是利用这所谓的替代役。对，因为还有志工，还有那个保全。以后我们现在整个走向全募兵制的过程，你替代役也没剩几年可以用啊。所以你还是要在整个人力结构上面来做一些考，而且替代它是短期的，它对于整个票务系统、对运务甚至是训练，它都是不足的它只能够做一些这个没有特别专业训练的这些工作。那我们其实还有很多整个站务、运务甚至机电维修，我们台铁最近为什么会出轨这么多次等等的很多人力不足的地方，其实都要一并来做考量啊。是是。那现在到底是人事行政局那边的问题还是说我们这边我们台铁考量到营收的状况还是用这个？因为你们好像这几年来在所谓的从17000多人精简到13000多人，就一直停滞在这个13000多的这个人力状态，但是我们的业务是增加的，甚至还有一些更多元的业务，例如说我们要推动让东部居民保障他回家的权利的实名制之类的，我们希望还是能够因应这些新增的业务有一些更多人力的扩张的空间。是跟小远报告，就是说我们因为业务增加的部分大概我们原来估5年是1318人嘛，那目前有这个事实上我们现在最近合下来有379个人，那这也是近几年来合最多的哈。那的确我们现在已经正视到这刚才所提的这些人力的问题哈，就说整个讲了半天不管是在站务啦、乘务啦，或是乘务研发司机眼泪，这样都是在人力的课题。所以我们现在在过去里面是因为台铁本身是亏损的，所以在谈他在请这个增加人力的时候，一般会受到这个质疑，说你这亏损。不过你台铁不能够就一般的这个事业的角度来看，它是一个公共运输，是一个服务，所以而且涉及到我们基础的建设的问题人民往来的便利跟疏运的需求所以也不能只就营运亏损与否的状况来处理这个人力资源的增补所以我想这个部分应该有必要的话，应该交通部应该要多给予预算上面的支持。交通部都全力支持那当然就是说在人力的刚才谈到是
还有流动率的问题，流动率这部分我们怎么提升基本的待遇哦，工时可以休息轮班等要面对的这些问题，其实也是需要更多的人力资源。对，因为小本报告就是说，包括我们现在特考哈，这次特考增加这么多人，也是希望赶快补人力，所以在补人力这一块现在是积极在做啊。但是刚才所提到整个台铁环境。吸引年轻人，能不能吸引年轻人是最大的课题啊！很多刚才谈到30%走掉哈，所以我们是觉得说，刚才提到哈，就说这个整个包括他的合理的待遇，或是他的工作环境等等这一部分，假如说这一部分能够做起来的话，这个才能留住人嘛。这你的补，你的我想可以做的事情很多，对对对。那我们参考一些其他国家轨道运输非常发达也非常完整的国家，像日本啦、英国，台铁不是也跟他们都有一些伙伴关系？例如说，我们一些优秀表现好的年轻人，我们可以让他到日本的这些铁道公司去做实习，或者是去做交换哦，来了解人家的铁道文化。其实我想在相互切磋的过程当中哦，也是对于我们啊这个素质的提升哦，同时也是一个诱因，大家有进修跟进步的机会嘛。对，我们应该去学习哦。所以这个部分当然可以做的是不只是这个，可以做的很多哦。那我还是希望你们认真而且很积极的来看待这个，不要说半年后我们还要再排一次专报，然后讲的内容都是一样。哦，没有改善，没有进步，这个问题一定要很严肃、很积极的来看待。那接下来哦，我们还是面临到这个东部一票难求的问题，这个已经不知道讲多少次了哦。那这个你们无法想象的痛苦哦，对东部居民来讲，回不了家，或者是现在大家在讲我们观光产业萧条，我们希望有更多的游客到东部来旅游，可是想来的人来不了。是最基本的问题。现在苏花公路又在修路，每天都在管制，要管制到10月底哦，所以想来的也来不了，票买不到。我们好不容易争取到我们国庆连假期间哦，海外的侨胞回来，拜托他们除了参加国庆以外，到东部来旅游、来消费、来刺激观光、来参与我们的整个观光经济，但是来不了。哦，所以我们像过去有提到这个连假期间哦，我们这个团体票哦不开放这个团体票的购买的这个问题，其实我们也是要正视。我们不希望排挤到想要回家的这些花东的居民，但是我们对于想要来的国际的观光客哦，国外的侨胞也好，其他国家的这些观光客，我们还是要想尽办法来满足想来的都能够来得了东部，想要来观光的、想要来旅游的人都能够来得了哦。那包括我们国内的旅客。所以怎么创造一个机制，包括我们现在也知道很多人为什么不想要去搭莒光号，我也去问了日本的这些团，为什么你们的团不愿意去搭其他的自强号啦、光号啊，这其他就个孤啊、goodbye 啊，他们会去投诉啊哦，又在那我们如果说这些车厢去整理一下，之前 Hello Kitty 车厢你有个噱头，你一整理有多少人为了要这个搭一次这个哦特殊的车厢哦，他愿意去排队，他愿意哦去，甚至还不排除还愿意付更高的这个票价哦。那我们这些旧的车厢拿来做一些内装的调整，去做一些改进哦，让国际或者是其他国家来的这些团客哦，国内的扶轮社、国内各个社团旅游，他愿意来搭乘，提高他搭乘的诱因，同时到东部来的机会。我们要的只是一个机会，想来的都可以来，想来消费的都可以来到东部。那我们现在如果没有办法创造这个需求，而且我们当然你们要采购新的列车啦，甚至我们一直在要求的重大的这个花东要双轨、北回要三轨、要四轨，这个都很重要，但是没有办法在未来一两年之内来完成。那我们有现有的这些车辆，我们再重新再做一些调度哦，把一些比较长编组的这些车把它调到东部来，那我们用一些创新，用一些内部的改装，用一些新的噱头来让大家对于其他的这些车班、非倾斜式列车、观光客，他不敢那20分钟、半个小时啊！是是是，大家不是不愿意搭，哦。那我们如果可以做一个更妥善的分流，哦，让想要来的人都来得了，
哦，其实这才能够达到提振我们地方观光的效应。对，好不好？我觉得校园这个建议相当好哈，就是说比较大家不想搭的，像莒光号哈，我是觉得它的这个可能重新在车厢的整理变成一个以观光为主，可能它不要求这么多速度了哈。那我想到这一部分，让我们的，因为我们的艺能不外乎人车路嘛，要有司机，车子够不够，路是不是双轨等等的，那至少在车的部分让他喜欢搭，就不会浪费掉去挤。这一般像我们需要分流嘛，那你全部都挤到这个倾斜式列车，如果有一部分人他愿意去搭其他，甚至旧的复兴号你都拿来做里面的内装的改善，我相信对于观光客，对于台铁的品质也会有更好的观感。对，台铁过去有做一些了，但是可能还不足。我想说，萧委所建议的，是不是我请台铁这个赶快往这方面来？刚才谈到这个，最少在车厢、列车上的分流可以做一些哈。好，谢谢。好，谢谢。好，我们现在要处理临时提案，那在这边先做个报告跟说明。那临时提案处理完毕，等一下有郑运鹏委员发言。还有林俊宪委员发言，发言完毕之后啊，我们休息，下午两点继续开会。那我们请党团助理啊告知其他尚未发言的委员，请他们下午两点之后啊来继续啊发言。那我们现在请议事人员宣读第一案。东部地区实名购票制度已于端午中秋连假进行试办，为健全此制度之执行，提高载运量，并有效统计宜花东民众之购票需求量，原建请台铁局一检讨两次试办之缺失，以提升此项业务办理效能；二增开之列车改以十二节车厢列车，以增加载运量；三借实名制为独立订票系统之便，有效统计宜花东民众之购票需求量，并于一周内将上述检讨报告回复交通委员会，提案人萧美琴、郑天才、陈欧珀、刘兆豪也已经宣读完毕。好，在座各位委员及行政单位有无意见？好，照办，照案通过。现在请议事人员宣读第二案。我国目前仍服役之旧式列车，因车厢老旧、设计不符现代需求，导致旅客搭乘意愿不高。虽然迁移购车计划将在十年间逐步替换，但现有之旧式车厢却不能弃之不用，否则将影响整体调度。为维持提升台铁作业效能，原建请台铁将年限未到的长编组莒光号与复兴号列车之内装重整装修，以提升舒适度，吸引旅客搭乘意愿，并配合地方特色主题打造，如东部风光等，装修后调至东部地区，以提升东部观光产业之发展。提案人萧美琴、陈欧珀、刘兆豪、郑天才也已经宣读完毕。各位委员及行政单位有无意见？好，照案通过。现在请议事人员宣读第三案。适逢十月国庆，旅外侨胞将陆续归国，除返国参加庆典外，观光旅游亦为侨胞及其随同外籍友人之重心。为促进我国观光产业发展，并借侨胞归国之便来行销东部观光，完善的交通运输配套措施至为重要。原此建请台铁局于国庆假期加开往返东部地区之自强莒光号等观光列车，或是需求量加挂车厢，除借以运输侨胞观光人潮外，亦可避免影响原表定或双十返乡列专车之运输效能，并于一周内将加开观光列车或加挂车厢之规划回复交通委员会。提案人萧美琴、刘兆豪、郑天才、陈欧珀、叶宜津、郑运鹏、李坤子。好，各位委员及行政单位有无意见？委员报告哈，原则上我们同意，就是仅修正两个字哈，就是在文里面有提到所谓的观光列车，是不是把观光两个字拿掉？好，委员还有没有其他补充意见？好，没有，我们就照修正内容修正通过。现在宣读第四案。台铁北回线东部干线轨道之使用已去饱和，为提高旅客载运量，原建请台铁局甲十月年度改点及办理列车异动之便，调派十二节 PP 自强号列车增加班次，以增加每列车之载运量。提案人萧美琴、陈欧珀、叶宜津、郑运鹏、李坤哲宣读完毕。各位委员及行政单位有无意见？好，照案通过。那临时提案处理完毕，
如有委员对上述提案补签，啊，将列入记录。现在继续请郑委员运鹏发言。哎，主席、各位首长、各位同仁，大家好。那是不是可以麻烦次长和陆局长？请次长、陆局长。郑委员好。哎，次长好，局长好哦。那刚才早上听了两个多小时的质询哦，大部分对我们的台铁都有很多建言，然后好像有肯定的，也有质疑的哦。那比较少放鞭炮的。现在先来帮台铁放一下鞭炮，宣传一下哦。那很大部分的朋友没有注意到，其实台铁应该几十年来我们第一次出现了半年的淋雨嘛，这个对不对，局长？还是次长，您知不知道？我们今年的上半年，其实在我们的预算数上来看，我们是出现了净利。这个是上半年的那个上半年的确有净利的，这样对。赚多少钱？大概2亿多吧，好像是。我们台铁局从这几十年来，是不是第一次？那我们的营收是正的，是绿字不是红字。因为它很多支出在下半年。这个次长你晓得吗？我知道，在过去它是亏。刚才那个护驾说提很多支出会在下半年，但是。去年亏了37，你们应该是实际的账了哦，不是坐在下半年，對對對把那个把那个红字坐在下半年，趋势继续走，对。好了，跟次长您说明一下哦，这个值得鼓励啦，因为大概这个账这样的一个数字是真的，因为的确从过去的累积，像一路下来，尤其在这几年是努力，那当然我觉得也要肯定过去国民党时代人家做得不错，那接下来我们这几个月下半年努力一下，好不好？再跟市长您那个勉励一下哦。好，那我们看一下他这个盈余的状况哦。其实你如果用分配预算数，我们把它做半年来看，跟实际的数字哦，它大概是劳务成本的减少10几亿所造成的盈余。那劳务成本的减少其实是反映在我们的同仁的薪资跟福利上面了哦。所以今天我们在谈的是这些台铁的这些。劳工的相关权益的问题，这一点要注意啊。我们去看台铁的一个营运状况哦，这17年来这是第一次转亏为盈，在千里亚了哈。大概那只有出现上半年，我们希望下半年还可以维持，那是共同努力的结果。那我们可以看台铁的营运，其实政府在票务的补贴上，因为有偏乡嘛，就26亿，所以跟这一次的盈余是比较没有关系哦。以前也有这些补贴。那所以我们是劳务成本的减少，那我们希望这劳务成本的减少不要变成压榨劳工，以后如果要做数据用账务上可不可以看税耶，不要用劳务成本压低来造成我们的账面上的美化，好不好？这一点是不是可以请我们局长你要多督促哦。好，那劳工权益，因为现在劳资的条件会改变，那不要让劳工过度加班。好，不然像刚才叶经委员所讲到的，我们新进人员有30%的离职率，那其实这一点是对大家都是遗憾呐、啊，他也浪费时间，那我们也缺少人力哦。我去查了一下司机员来看哦，台铁驾驶跟高铁驾驶比较，其实台铁驾驶的薪资还是比较高的、欸，比较高，但是我们离职率比较高、对，所以这一点来说，台铁真的要多努力，好不好？所以是这点我们值得肯定啦。那也希望新政府上来要维持成果，而且要有更好的成绩。好，那接下来的问题哈，那是不是就请局长、市长，您可以休息，没有关系。就台铁，我们主要收入是票务，没有错嘛？哦，对。那现在票务上来说，越来越多人会使用手机，所以我们台铁也有开发 APP。这个局长您有使用吗？有，你有没有下载过？有，就是你现在手机上有没有那个台铁？照片上是台铁官方的哈、哦，正宫是这个吧哈、哦？是，其他都是小三了哈、哦。那这是一个民间下载的台铁订票通高铁的比较一下，还有一个双铁时刻表。看起来我们台铁官方的 APP 下载人数是最少的，大概10万人，这个没有关系啦。这个你看，那民间做的有50万人，甚至呢双铁时刻表有100万人。那因为高铁比较没有通勤性质，它10万人大概差不多哦，这个应该数字没有错哦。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几个 APP 的使用哦，因为它的使用量只会越来越大。外国观光客如果来台湾要买票的话，应该会使用，他也不会用 PC 啦，大家也是用手机下载哦，所以他们也是用这个在叫计程车，这个也没有错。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使用状况。以界面来看，其实你们做的还蛮漂亮的，这是台铁的界面，这是刚才另外一个订票通的500,000人下载这个界面，差不多算平手。所以政府做的通常有时候比较没有这么美观了，但这个还不错哦。局长，你对这个满意吗？还可以了，还可以哦，平手了，不错了哈。来下一个，那但是如果用比较进步的一个设备哦，比较无纸化的，我们台铁是出高铁，那在我新闻上查起来，去年底是说我们2018年在用手机购票，那一定要去通路领票，不管是我们车站或者是便利商店。高铁可以用 QR code， 你们现在不能用。这个因为牵涉到那个进出闸门，因为也要修改。那现在一定要到2018年才可以用。我们现在因为有在进行下一代票务系统的一个那个计划，希望在那个计划里面一起做一并的调整。所以现在没有一个站能用，但是高铁已经几百万张票都是用 QR code。订票系统下载 QR code 不是要去领票用。但问题过那个闸门的时候，那个闸门必须要做一些修改。那我们因为车站闸门太多了。好。那不过没关系啊，这个算小输一点了哦，跟高铁比较。好，下一个，那我们再比较一下语言哦，因为一定要国际化嘛。我们这个官方版的语言多了一个英文模式，那民间做的它应该是可能除了售票之外，它也还可以订票嘛，跟你们连线，它应该靠广告收入哦，所以我们多了一个英文略胜了。但是我们来看一下说，我们现在订票是不是真的只有用中文跟英文的需求？手机是这样，如果电脑版的话，还有一个简体的跟日文版的。但是电脑版的，你用手机会去用电脑版吗？它有另外一种模式，也可以用手机去连上，但是不方便嘛。对，所以这局长您在看，我跟您报告这一点是为什么哦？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现在的观光人数统计了。那陆客当然是400多万哦，加港澳的话，快600万了。日本160几万，韩国今年成长了67%，韩国成长也很快哦。那东南亚当然也很多，那这个还不包含我们在地的外劳，所以日文跟韩文的界面，我认为是应该要做的。那这个我们有没有计划要改善要做？这不只是手机上面、网络上面的，包含我们实体的标示，其实都应该，我觉得增加日文跟韩文是合理的。现在我们自己的官方网页上已经有日文了，所以你们要对，如果你们要在 APP 上增加这个，应该方便嘛，好不好？这一点你们应该要考虑，有些我应该要做，而不是说我考虑看看研究一下，应该要做。你看数字就知道了。是。还有一个，如果这次我们台北车站在假日的时候，它中这边单应该都是外劳了，都是东南亚的外劳，是因为它那个是在借日。嗯，那平常我也看到蛮多，没有那么多了。我当然是选人较侪来看较水嘛，哈。我们现在目前台湾在籍的外劳人数大概都大概六十万人以上了，每天都住在这边的。那我们还要开发新富市场，都是东南亚的。当然他们看英文也可以通，但是有一些如果你可以体贴他哦，像是台北市政府啦、桃园市政府，他们有一些市政府的公告都已经有东南亚的语言了，这一点应该要注意啊。包含你们的纸本地图标示，这个应该要去考虑，你要开发要完整，不要让他觉得说你在台中做一半，好像连日本观光客在台湾长期占据的前几名，我们也没有日文系统，这个是不对的，好不好？局长，这个也可以加入，好不好？是，好看怎么样从所有的环境上面都让他们有一个好的体验，我觉得这是应该的。这个部分在票务上他们会有很大的贡献。我们现在在一些车站，像彰化、桃园一带外劳比较多的哈，已经在自动售票机上有加注一些东南亚语文的说明标示什么，我觉得应该要考虑到他们，是是是，他们其实是我们的一份子了，好不好？所以外劳有些是新富市场是我们的客人嘛，但在这边的外劳，我觉得多体贴他们，这应该每个环节都要注意到。来下一个，好，那再来就是异业的结合，但是想台地不够活泼，太想旧了哦。那异业结合上面，刚才软体值得学习的，它有一个订房系统，其实台铁其实可以跟人家合作。这个订房系统，因为你们最完整嘛，如果订房系统也可以加入的话，给干谈呐。哦，我是觉得现在也有很多的网络的订房业者，其实他们有很完整的系统，其实可以纳入，这对台铁来说应该不是太大的成本，这个也可以加入，好不好？好，那最后一项哈，最后一项就比速度了。来，局长，我们来比赛一下好不好？
你的手机有台铁的吗？我的手机有刚才那个民间做的，比一下速度，看看台铁做的好不好，看是官方的快还是民间的快。局长，我们先开了，用一样的条件来测试一下。好，那我们同仁用码表，这同手无欺哦，现场比较。局长，您开了吗？您开台铁的，我开那个，我们那我们就按订票。那我们现在同时选择好不好？我们从台北站出发。OK， 我设定好了台北站，然后选择到我的选区好了。我们到桃园站哦，目的地写杨梅好了。好，台北到杨梅，然后时刻的话，我们开订票的哦，那把它订在明天。等一下，他会跑广告、哦，官方的没广告。对，好，如果我们时间定在明天，局长，您的设定好了吗？明天早上十点出发好了。明天早上十点。对，您稍等哈、哦，我们来比较一下查询的速度。9月23号早上十点出发。好，局长，您设定好了吗？台北到杨梅，9月23号早上十点出发，我们来查一下看谁快，好不好？那局长，我们数到三一起按哦，你 OK 了吗？可以，可以哈。那一、二、三，好，我的查出来了，2秒。局长，你的出来了吗？搜寻中，搜寻中。来，等到搜寻好了告诉我。来，局长，来，搜寻好告诉我。我早上七点多就测试到现在了，屡试不爽。局长，你的应该还没有跳出来，还在搜寻中。所以我说，我们正宫正式的比外面的哦，我难怪人家会50万人次。现在出来了，我们就是你大概是慢了4-5倍，对不对？要不要再一次？不用了，30秒还够哦。所以我们台铁其实我看它的你们的架构是完整的啦，你们还有离线资料库，这个还没有。我们都用手机行动电话的网路，不是用 WiFi 哦，应该跟手机的品牌也没有关系。所以局长，这就是我们台铁官方做的。我说界面什么语言都不错，我也不想太挑剔，但是速度上了，差15秒、差20秒，其实感觉差很多。尤其是对这种通勤的，他每天都在用的，那他现在既然又要领纸本的，要去那个实体通路去拿票，啊，你的速度还比人家慢，人家也可以订票，还可以订房，那是不是说可以局长，这个花不了太多的钱，民间靠广告的可以做的比你们好。这官方的不要输人家好不好？速度输人家哈，胆不要更小了哈。所以今天我们希望说台铁可以多努力啦，也不想要说太苛责，但这一点我们一试就知道了，好不好？那这台铁多努力，那次长你也看到了哈，好不好？官方的输人家真的很奇怪，他还要到你们的网络上去抓你们资料库，结果他快你们是人家的五倍速度，太慢了，他是你们的5倍速度了，好不好？这一点好，谢谢局长。好，这是一个非常刺激的质询哈。现在请林委员郡县发言。好，谢谢主席。本席邀请王次长，请王次长，还有我们铁路局的陆代理局长，请陆局长。林委员好，次长好，次长，今天我们来关心台铁的问题啊。我们看一下台铁的那个财务报表啊。刚刚我们的郑委员说，台铁今年会赚钱吗？是不是可能吗？上半年它是有一些土地的那个收入。那你再说一下，有两个。来，陆局长你说。刚刚那个委员提供那个是上半年的一个初算资料了。那上半年会这样，主要还是因为有一些土地处分的收入，卖土地嘛啊、哦。台铁以前呢、啊，一年大概亏100亿啊，在民国100年之前呢、啊，每一年都亏100亿，是不是这样的？是，都100亿哦，100亿起跳啊。那最近哦，一年大概亏从100多亿到40几亿、30几亿、20几亿，哎，这样算不算有进步啊？这样也算进步啊？亏得很可怕，一年亏20几亿也是很可怕。那当然有逐年递减呐、啊。
那请问为什么亏损可以递减？跟委员报告哈，有两个原因了哈。102年因为他实施 IFA 以后，有一些他都转进那个所谓的资本化去了啊，那所以那个部分有做一些调整。那另外一个就是这几年我们确实有做一些增加一些副业收入，客户运也在成长，所以我们去年的决算数大概是亏。你从真正的营业收入增加减少赤字啊，增加多少？这个部分现在每年营运的这个客户运的收入大概是呈现差不多5%的成长啦，卖土地啦，改变会计的记账啦，等等啦，当然我们还是有成长啦哈，客户运的成长，但是还是有限啦。大家关心台铁，希望能够帮助台铁，但台铁自己本身啊，也要有相当的改善啦，包括我们的行车安全，包括我们的行车准时啦。对客人的服务啦，等等啊，过去台铁也出了很多事情哦。是，所以台铁本身啊，有我们自己要改革的地方。可是就我们大家所了解啊，说台铁人力严重不足。我刚刚问了，好像每个委员问，两位都承认说我们台铁的员工很辛苦，是不是这样的？啊，请问台铁的人力不足啦，人力吃紧啦，多久啦？这个大概从，我们其实长期来下来，就是刚刚在报告里面有提到哈，从八十八年开始，就是他差不多十几年来啊，对，台铁就发现人力不足了，找不到人。那人力不足啊，十几年来为什么没有办法解决？台铁的局长一个换过一个，交通部部长啊一个换一个，那台铁啊人力不足。的状况啊，不止没改善啊，而且越来越恶化。从我们刚看到的几个资料啊，台铁员工啊，简直是血汗工厂一般啊。大家知道几个原因啊，现在规划起来，说因为人家不愿意到台铁来，是不是这样子？其中有一个是这样哈。那为什么不愿意到台铁来？好像是真的呢，我就稍微去看一下几个数字哈。我们台铁啦，在民国100年招考啊，还有35000个人来报名，去年招考啊，只剩24000个，而且去年录取的人数更多哦，录取1600多个人，结果5年之内啊，来报考台铁的啊，少了10000个人。我不知道为什么，大家很清楚啊。台铁的待遇不好，福利不好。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为什么十几年来都没有办法改善？台铁也算国营事业吧？我们来比照其他的国营事业。你看，愿意去报考台电的，愿意报考台水的，自来水公司啊，今年还有35000个人，5800多个人报名呢、啊。你看我们台铁只有24000个，它比我们多了10000多嘞。也就是说，如果我有能力，我可以考进国营事业啊，我第一选择啦，一定是台电啊、自来水，其他的最后一个选择啦，一定是台铁。那这个现象啊，不是今天发生啊，已经很多年了。我不知道在各位啊，怎么来面对处理这个问题啊？市长，我觉得最重要，刚才另外所提的很重要，就是说。他整体的工作环境，包括待遇跟过劳这几个课题啊，哈，那的确，在过去，因为这种恶性循环，让人家有来考，然后也不来报到或是离职。你知道去年的机务处报到率是零，你知道吗？是零。去年我们台铁考试啦，机务处啦，录取啦，结果没有一个人来报到，没人没来啦。这个实在是哦，惨不忍睹了。那已经奇怪了，社会上不是失业很严重吗？跟委员报告，他那就是发生跟高普考重绑的问题了。啊，就是大概不会选择来台铁嘛。我老零六去保卫哦，我老来考考高普考啦，考其他的国营事业啦。台铁啊，永远是大家不要来。那过去啦，我们都知道哦，可能台铁的那个薪资比序的问题啦。那这个问题那么久了，
我想请问哦，有任何的进度吗？目前台铁考试院跟人事总处还是反对吗？谈了没有？要不然哦，我们每一年都继续谈这个问题啦，没完没了，每一年都在这边闹。我想请问啊，交通部就是我们台铁啊，台铁局对于我们台铁员工的这种比序了哈，薪资的福利制度，跟考试院、跟人事总处有没有谈到什么结果？对，我想基本上就是资位制要改成简建委制这件事情，的确在交通部跟行政院这边有在谈，但是也有一些困难需要克服。我是请我们的处长来讲一下过去这段。克服十几年还没克服。交通部除了这个铁路局以外，事实上像刚才谈到公路总局，我们高工局类似像这样的问题啊。那这部分目前我们就是初步在公路总局这边有在做一些检讨啊。那相信是那处长说明一下。包括委员哈，为了改善，你简单说了，考试院还是反对吗？要改为检建委的部分哈，因为事实上人事总处也反对嘛。他们那就反对，你的工反对的哦，是意见很多了。谈了十几年还是反对，好，处长就这么简单了。人事总处跟考试院都反对，已经反对那么多年。我想在他是当然，如果这样的话哦，你台铁缺人缺工啊，没有办法解决了。我每一年都在这边重复同样的问题。对，我想说，除了这个，要不然你就台铁另外自己编嘛，把员工的福利编好一点嘛。我看我们台铁这个薪资哦，还有很多的奇怪的名目啊，不得已啦。你为了要补啊，为了要补员工的待遇啊，我们有个什么营运奖金啊，绩效奖励金啊，营运奖励金啊，驾驶安全奖金啊，或者是其中一些重大节日的出勤奖金啊，你只能用这样啊，用很多奇怪的名目来补薪水啊，你没有法治，没有法治化，也没有保障啊。处长，如果你这个点没有办法突破啊，在你们任内也是一样啊，台铁是一样办法。所以我们台铁是不是要考虑其他啦，真的根本上的重大变革。台铁公司化是一个选择啦。你交通部所属的单位高铁也公司化啦，是不是这样？对，港务局也公司化了嘛，港务公司嘛齁。那个我觉得啊，台铁没有一个从根本性的重大变革，我们这些问题啊，通通没办法解决。的确，就像林伟所提的，就是说，他目前的这个整个智慧制哈，的确一个制度的改变需要，因为它有很多配套，包括财务等等的哈，很大的改变呐。那我想说，当然在某些时候，刚才谈到的，比如说某些程度是往公司化来走，它是一个整个体制的大改变的状况下，或许在这个薪资结构上面有比较可以调整的一个空间。你不能尝试那么多条路都没路走啊。对，但是目前哈，我跟那个你有没有？目前我们也刚才谈到很好，就是说有几个这个津贴啦，像夜间津贴的部分哈，虽然在整个制度没有改变，但是只要是合理的部分，那你就把津贴要提高嘛。对，这一部分我们现在也在考。已经在这个在讨论这个，但是因为这些津贴啊都不是正式的员工福利啊，所以你这样再看起来比较起来哈，你对一般新进人员，他的诱因就低嘛，好，就是说尤其你跟你正式的公务人员或其他国营事业的人员来相比，啊，如果跟普考人员来比，我们大概就平均少4000块哦。啊，如果台铁员工跟高考来比啊，大概少了8000块。结婚、生育、丧葬、子女教育补助啊，全部没有啊，而且要不然就是啊，那个2000块、1000块，你只能用这些薪资外的所谓的奖，各式各样名目的这种奖金来补了。这些我觉得啊，都不是办法。要不然你就把这些给法制化嘛。他这个就是你也没办法做啊，所以再这样下去哎，今天的质询都白问的啦。
问题还是回归到所有的原点，你也没办法解决。台铁缺工问题搞了十几年，到今天哦还是无解。以前或者是来招募一些月聘雇的，可以吗？可行吗？这个也有临时人员这部分也有在处理，有处理吗？现在是说聘多少？聘请多少人？跟委员报告，我们针对这个临时人，所以这个交通部协助之下，那么最近有通过了一个所谓的营运人员的一个管理要点，跟他的薪资表都核定下来的，就是这些无自卫人员将来我们会透过这个部分呢、来弥补自卫人员的那个缺口。这个目前大概陆局现在无自卫人员大概有1100个左右。你这里缺额啊？我看没有一个公司受得了了。台铁的员工缺额啊，跟5年前比啊，增加了3倍啊。你101年缺309个，到今年啊，你说缺了1315个。跟委员报告，105年之所以那个数字，是因为那个今年放榜的特考的新进的还没有报到，哎，所以还没有扣除。会报到多少人？200个。第一梯是不止，第一梯是已经有报到的，大概是500。那按照台铁招考报到率会多少？第一梯是在10月30号就会报到585个。你报到500个啊，那离职率有1/3啦。处长，你刚刚看到吧？这500个又有150个人了、待不了了，马上又会离开。在10月底还会再放满一批，大概还有800多个。然后台铁特考一年要增加一次以上。那个是我们跟考试院提出一个提议了，那要请考试院研究了。你是委托办理而已啊。不是，他这是国家考试，所以你希望有考试院办理的，所以应该要。如果缺工这么严重，你当然要增加考试的次数，这个也是方法之一啊。哦，所以我希望在次长啊，你的任内啦，是啊，我们贺成部长啊，应该对台铁的问题啊，这个有一个那么悠久历史传统的一个公司啦，我们现在非常它其实有庞大的资产呐、我们现在很重视这个课题哦，台铁应该让它能够起死回生，这是交通部可以展现政绩很非常重要的一个点了，是，好不好？是，好，请次长这边哦，还有代理局长这边要加油了，好，谢谢啊、谢谢，我们谢谢主席。好，我们下午2点继续开会啊，现在休息。